一觉醒来，全球穿越洞窟求生，刁二峰意外获得了干饭之魂，从而开启了以食物为饵，剥夺众生的冒险之旅。在世界所有人都为食物发愁时，刁二峰以坐拥石山想八方朝拜。放我出去！这是什么地方？我要回去！该死的，藏在这后面的虫子，不要让我抓到你，我会让你付出惨痛的代价。我们被囚禁了，成为了高维宇宙的奴隶吗？世界毁灭喽，都得死！哈哈哈哈！这是新世界，是我的世界，太棒了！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愤怒的、绝望的、恐惧的、激动的、兴奋的，各种情绪在聊天频道中交融，一切的疯狂都源于他们所在环境——地窟世界。一觉醒来，全世界几十亿人都进到了洞窟当中，他们需要做的只有一件事：活着。刁二峰从聊天频道退了出来，低头看着手中的说明书。欢迎来到洞窟世界。1. 无需怀疑，现在你跟所有人的处境都不尽相同。2. 探索洞窟空间可以获得你所需要的补给和资源，探索需消耗邀请函，邀请函每日获得10份。3. 探索期间你可能会遭遇战斗。4. 你拥有一座生存营地，现在的它未必会带给你安全感，试试修复它。5. 生存营地是唯一的，丢弃分解后果自负。6. 洞窟世界存在昼夜。7. 呼叫操作台，便可以打开操作台，它会提供给你们制作功能，也会提供给你们一个交流、交易或是发泄情绪的一个平台。8. 更多内容请自行探索，生存在于探索。血色的大字就如鲜血一般印在暗金的纸张上，朝着周围看了一圈，昏暗的光照在洞窟空间，隐约间能看到墙壁底端的青苔。硕大的洞窟探险4个大字写在墙壁上，周围还印着数个血色手印，诡异恐怖。深吸了口气，几近让人作呕的潮湿混着粘土的气息吸入鼻腔。刁二峰发誓，这里的糟糕是让人发指的。低头看了眼自己的情况，身上穿着一件背带裤，还真是太公平，来这里还把他们的衣服都给扒了。然后说了一句：打开操控台。一缕蓝光投影在半空中，投影内分别拥有聊天、交易、制作、生存营地等选项。聊天也分为世界、区域、个人。刁二峰刚刚已经在聊天页面了解到了其他人的处境，看到大伙都差不多，他也就放心不少。看他们那么歇斯底里，心里平衡不少。制造页面就很直观，更高级的上面没有显示，应该是需要设计图纸去进行学习后制作。制作页面都是些基础工具，手斧、框镐、铲子。手斧和框镐都可以算作是工具类，斧头也可以用以砍伐，框镐可以挖矿，铲子用来挖掘，大概如此。在必要条件下也可以作为武器。没办法，兵器、防具类页面都空空如也，制作页面上只提供基础工具，真遇到危险只能用这些来防身。说明上面给出的信息实在是太匮乏，许多都需要自己去一点点探索。沉吟片刻，刁二峰就又打开了生存营地。那一刻，刁二峰懵了。打开生存营地，一枚石头，美其名曰营地石。破败的生存营地，别看它现在很普通，修复或升级它会给你带来难以想象的收获。喂，这枚破石头竟然能算得上是营地吗？别搞笑了，帐篷都没有，晚上睡觉抱着石头睡，咋地？这是暖石啊！用手摸了一下，冰凉，凉了不光是手，那心都哇凉哇凉的。作为干饭人，你总算是有了明智的选择。下面有着食物的味道，没有野兽和魔物盘踞，走这里是最明智的。哇，干饭人这天赋感觉可以啊，嗅觉太高，还需要想吗？作为一个合格的干饭人，肯定是要走下面。虽说蜂蜜对我的诱惑也不小，但我还不想被叮得浑身大包，马蜂那玩意可不好招惹，必须走下。这里是一间小密室吗？看来荒废很久了，有的地方长满了苔藓，还有一个资源堆以及一个木质宝箱。你要打开这个资源堆吗？打开。地图提醒，你获取了资源堆，木料加10，石药加10，废铁加5，一些可用资源，算不上多丰厚，却也绝对算不上少。木宝箱，地图中最低级别的宝箱，里面可能存在着你需要的物资，也可能是未知的危险。干饭人提示，这箱子里面全部都是食物，没有任何危险。打开它。
要不要这么激动啊？咱俩到底谁是干饭人啊？系统，你的激动有些超标了。当然，我也很激动。打开宝箱，地库提醒：你打开了木质宝箱，获得了550毫升瓶装水加1、350克黑面包加1、煮鸡蛋加1，食物已经自动存放仓库。就这，少得可怜。系统提醒的那么激动，我还以为能有多少食物呢。丁，干饭人的贪婪触发，食物贪婪暴击30倍，贪婪暴击550毫升瓶装水加30，贪婪暴击350克黑面包加30，贪婪暴击煮鸡蛋加30。还能这样？这回能干饱了。贪婪暴击后获得的食物是将初始食物覆盖在其中的，少了一份。尽管如此，变成30倍，还是血赚。取瓶水，早就觉得口渴，刚才得到一瓶水舍不得喝。初次探索开门红，这回的探索可谓是收获满满。后宝箱可以分解为4单位木料，是否分解？我靠，系统你吓我一跳，还有这种操作？分解，系统提示分解成功，木料加4。这回的探索可谓是收获满满。瓶装水、黑面包、煮鸡蛋、木料14、石料14、铁块5。最让我惊喜的就是这个贪婪暴击，太符合干饭人的需求了。就是贪婪暴击的极限到底是多少倍？反正能暴击就挺好，不要白不要。这么大的丰收，浑身都充满了干劲。这个空间已没什么资源收集，是时候去下一个空间了。这里的气味有些奇怪，有面包。该死，是毒气，那是毒面包。你真的饿到需要吃毒面包的日子了？系统，你是真傻还是真傻？你觉得我会饿到吃毒面包吗？雨林的气息没有野兽和魔物的气味。如果拥有一把斧子的话，可能可以砍伐一下木材作为烹饪的燃料。在这些选项中进行抉择，可能也就只有雨林相对适合一些。最好的选择就是去砍树。现在需要一把趁手的斧子。打开制造列表，简易手斧，所需铁块乘2，所需木料乘3，所需资源足够。是否制作？制作。地库提醒：简易手斧制作中，剩余时间9分59秒。啊，这还需要等？不是秒完成的吗？算了，正好趁着这个时间吃点东西。吃完饭看看聊天区域，以前干饭需要下饭神剧，现在也就只能看看那些生存者们聊天了。世界中的消息实在是太多，去区域频道看看。打开区域聊天。哦，好渴啊！嘤，人家的杜杜好饿，有没有好心的哥哥能给人家一些吃的呀？我可以给你扮猫耳娘。啧，不是吧？这也行，太有实力了，这给我看呆了。我得到了一瓶100毫升的水，2口就没了。为什么不让我吃饱之后再来这里？真的要饿死了啊！手里就1块50克的小面包，根本就吃不饱。看来生存者们都开始为食物而开始发愁了。缺水，缺粮，我却在美美的饱餐。哎，今天无论如何都是要将营地修复出来，至少也得弄多，总不能抱着个石头睡觉。打开营地页面，残破的生存营地可升级为一般的生存营地。优破乘1，需要木料乘20，石料乘20，土元素水晶碎片乘1，升级耗时3小时。优破土元素水晶碎片，没碰到过。我也才刚刚探索第一个地库空间，说不定多探索一下就能找到。就算碰不到，也可以到交易频道去收购。食物肯定是紧缺资源，现在生存者们才刚刚开始感觉口渴和饥饿，再等一段时间之后，他们都开始口干舌燥、饥肠辘辘时，我的食物就是他们的救命稻草。到时候就可以拿出一部分食物，可能会换来不错的资源。饭太多，我自己也干不动，消耗一部分换取资源是值得的。现在肯定不行，都才刚开始探索，说不定有人到现在还没进行探索，他们手里不会有太多资源可以进行交易。地库提醒：基础手斧制作完成，不错的基础手斧，你可以用它来砍伐一些树木，在必要情况下，它也可以成为你的防身武器。磁条前缀，不错。地库世界中的工具设备会有品质上的高低，可以划分为残破、一般、不错、优秀、精良、稀有、完美、卓越和传说。据说可能还会有神奇工具，居然还划分等级。斧子是不错的斧头，属于3级，中等偏下，马马虎虎。反正也就是个前期过渡资源，也不是特别在意。手斧在手，天下我有。砍树，正好也需要运动消化一下。太撑啊！进到光圈中的雕二峰，直接就被送到了一片雨林的空间中，泥泞潮湿。这里就是雨林的空间吗？可惜并没有那么多的树木，也有可能是空间太小了吧。这里大概差不多也就能有个10几棵树左右。地库提醒：木料加2。嚯，还不错。
一棵树能给2单位的木料，如果把这整个雨林树都给砍了，不是要弄到上百单位木料？刚刚干饱，浑身是劲，冲冲冲！王牌强身，神经出战。差不多1个小时，雨林能砍的树都给砍了，总计获得木料84，有些大力都出不了奇迹。资源收集结束，出发前往下一个地库空间。那是一片凸起的小土堆。地库提醒：土堆下埋着什么？如果你有一把铲子，挖掘它可能会有意想不到的惊喜，当然也有可能是险境。底下没有危险，放心吧。难道这底下埋着宝藏？意外之喜，我就是来砍个树。难道说是上天垂怜我这个勤劳的干饭人，特意为我准备的惊喜？干饭人果然都是上天的宠。挖掘需要铲子，现在做铲子也来得及。点开制作，基础铲子，铁块乘1，木料乘2。砍了一波树，木料够的。制作。地库提醒：基础铲子制作中，剩余9分59秒。铲子制造跟斧头需要的时间相同，都是10分钟。这时候做点什么好呢？再干一顿。还有几分钟铲子才能做好。频道里幸存者们对水资源和食物资源的需要越来越激烈，要不卖点？打开交易页面，将你交易的物品放上去，再添加所需的求购资源即可。对方如果拥有相应资源，就会去购买你的商品。如果觉得自己的资源足够珍贵，也可以开启拍卖，拍卖收取上架费用，可以设置拍卖时长，价高者得。当然，若是没有人申拍，就会流拍。这是一种对前期而言风险较高的模式。前期资源匮乏，若是商品流拍，会对自己造成不小的损失。探索生存初期，哪怕就算是1单位的木料的浪费，也有可能会导致崩盘。对资源的利用要绝对的谨慎小心。交易页面上也有不少人上架，售卖木料、石料这些初始资源，想要换取一些水或者食物。搜索了一圈也没有看到幽珀和土元素水晶碎片，卖几个黑面包吧。在资源上水相对更为重要一些。黑面包我本来也不是特别喜欢吃，干巴巴的。再给他们来个鸡蛋，我实在是太善良了。标注好了，上架。几乎是刁二峰将面包和鸡蛋挂上去的一瞬间，聊天页面瞬间沸腾。食物，你们快看交易频道，有大佬卖食物。靠，5份黑面包和煮鸡蛋，风大佬也太富了吧！老天啊，我都快饿得前胸贴后背了，这大佬直接卖5份，还真是旱的旱死，涝的涝死。谁有水晶碎片，我用30个铁进行交换。我去，这应该是交易频道的第1份食物吧？到现在还没有人卖食物，都是在求购。到底是哪位大佬用食物换土元素水晶碎片？这玩意很珍贵吗？干嘛的？我才刚刚上架不到1分钟，私聊就要爆开了，威逼利诱，没意义。进了这地库人人平等，曾经在外面的风光已然不复。哎，这么多的消息，还是没有所需要的土元素水晶碎片。刁二峰哥哥，我没有元素水晶碎片，可是我肤白貌美大长腿，可一可罗，我可以一直好好的伺候你，对你百依百顺。你能给我一个小面包吗？那你听话吗？我听话，哥哥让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。好，那听话，咱不要做什么梦呢？想空手套白狼，从我这样面包。地库提醒：基础铲子制作完成。优秀的基础铲子能够挖掘一些松软的泥土，在必要条件下也可以成为你的防身武器。优秀，4级铲子还不赖。地库提醒：泥土加15。哇，这也能算资源啊！也不知道这些泥土到底有什么用，而且居然给了这么多，足足15单位的泥土，挖出来个铁宝箱，这难道说是上古时期留存下来的古董？铁宝箱，地库中比较常见的宝箱，开启后可能会获得意外的惊喜，也可能是一份陈年毒气。是他放屁，没有毒气。嚯，这俩系统言简意赅，顺带侮辱了一下地库系统，可惜了。铁宝箱还以为能挖掘到什么大宝藏，能让我直接骑龙跨虎，一跃成为干饭王呢。白捡的也无所谓了。干饭人系统没有提示这里是食物，那就说明这里装着的不是吃的，别开基础资源就行。打开铁宝箱，系统提醒：你开启了铁宝箱。系统提醒：废铁宝箱分解可获得4单位铁块。系统提醒：你获得了冒险疾风剑设计图纸。图纸？哦豁，这箱子没白开。冒险疾风剑设计图纸，一柄烙印了风元素基础魔法阵的标准配件。风元素的加持会让这把剑更为轻巧，也更为迅敏，无缩的进攻武器，属于初级魔法兵器。学习图纸需3小时。武器，这绝对是此时最为稀缺的。
制作页面并没有提供任何武器图鉴，只有手斧、矿镐、铲子这种工具，虽说能算作是武器，还是差得太多。地库提醒：是否学习图纸？学习。地库提醒：图纸学习中，剩余时间2小时59分钟59秒。估计这武器制作80%是需要风元素水晶碎片，现在根本就没有。交易页面至今也没有人跟我交易水晶碎片，说明这元素水晶碎片真的是稀罕货。不急，现在时间还早得很，再探索几个洞窟空间总会有的。时间流逝，有着干饭人的嗅觉提醒，我又安全地探索了3个地库房间，获得木料加18，铁块加8，石料加11，铜块加8，都是一些没什么意义的资源堆，这也不来货呀。倒不是说没有资源可得，有矿有树，但是手里的工具等级太低整不动，就只能捡点破烂。地库提醒：冒险者的疾风剑学习完毕。一心想着弄食物，把这茬给忘了。打开图纸，冒险者的疾风剑制作消耗：风元素水晶碎片乘1，铁块乘10，铜块乘5。果然，风元素水晶碎片，其他的铁块和铜块就是缺了元素水晶碎片，这确实是个稀罕货。探索了好几个地库空间都没能找到。打开交易页面，这回我要卖些水。人不吃饭还可以挺着，或者是他们到地库空间啃点草皮，但他们绝对不可能不喝水。水其实对我而言也很紧张，虽然我还有足足27瓶半。地库提醒：是否将空瓶子和水一同进行交易？这也是啊。就算现在他们未必会有盛水用具，如果真的有人能提供元素水晶碎片，却没有盛水用具，这样我可以提供给他们。确定上架。叮，上架成功。我的上帝啊，大佬开始卖水了。这位大佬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黑面包和煮鸡蛋还在上面挂着，现在又来卖水，还是足足有1500毫升。举报有人开挂。这回又是风元素水晶碎片，大佬要的材料都好高级的样子。大佬这是探索了几个洞窟啊？我才探索第2个，就捡到了1瓶200毫升的水和一个200克的发霉面包。楼上还有水吗？给我嘬一口吧，可冒烟了。没想到水资源的售卖瞬间又在聊天频道内沸腾，但是现在只能期待有人交易。叮，私聊突然传出一条特别的提示音，刁二峰知道这是有关键词出现，然后迅速将私聊页面打开。我有风元素水晶碎片，我要你5份水、5份黑面包和煮鸡蛋的全部。风元素水晶碎片，凝聚着风元素的水晶破碎后形成的碎片，有一定的风元素威力，却并不理想。哦哟，这妹子长得可以啊，可以给到9.2分以上的极品妹子，不是那种娇柔，而是浑身上下散发着一种干练，颇有巾帼不让须眉之色，最重要眼睛很好看。不可能，我再给你点木料。不可能，我不缺食物和水，我只是想跟你交个朋友，顺便储备一些食物资源。我觉得你应该好好考虑一下，元素碎片很难获得。你觉得我能提供这些食物资源，我会缺那些吗？如果你没有说谎，那么我跟你一样，我也只是在储备资源而已。你既然不需要食物就别买了，刚好有个大哥他要买。别，诚恳一些吧，我不喜欢谎言。你与其在这里跟我虚与委蛇，不如尽早去交易频道交易，晚了可能就没了。你看，现在已经少了很多了。你能给多少？你说。用你的话，跟你交个朋友，也看那是第一次交易的份上，1份黑面包和鸡蛋，再添你200毫升饮用水。300毫升，250毫升。行。叮，交易完成。期待下回合作。江雅琴，韭菜1号。现在售卖食物的唯独我自己，不可能所有人都没有食物，没有进行售卖说明他们也是朝不保夕在囤粮。江雅琴未来还会来找我购买食物的。其实我已经够意思了，我给出的食物不算少，如果是找其他人交易，说不定比我还黑。没办法，食物紧缺啊，谁都没余粮。眼下的地窟就好似在闹饥荒，我在这时候能打开粮仓，救济那些饥民们已经是菩萨心肠了。这位韭菜1号未来会感激我的。别管用1份面包、煮鸡蛋和250毫升水去换个元素水晶碎片值不值，现在急需能换到实值的。冒险者的疾风剑和营地升级所需材料都已备齐，打开制作页面。冒险者的疾风剑制作消耗：风元素水晶碎片乘1，铁块乘10，铜块乘5。制作。地窟提醒：冒险者的疾风剑制作中，剩余时间29分59秒。忙完这些，我又将所有商品都下架，重新都变成5份放了上去，依旧跟之前的需求相同，面包配鸡蛋，300毫升水换取元素水晶碎片。我现在就是姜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。就不信几十亿人在地窟求生，就算是区域内有1万人，10个元素碎片拿不出来，那这些韭菜们实在是太丢人了，肯定是在偷奸耍滑。要不是暴击倍数是白捡的资源，我一代黑主键盘侠，手里捧着个键盘能鏖战3天3夜。狼血我用水瓶就能装。森林狼血能够让你力量增加，趁热喝效果会更好。喝这玩意不太好吧？让我试试吧，没尝试过。
停止你那愚蠢的行为。身为一个合格的干饭人，不会去做茹毛饮血的行为。你该尝试着去加工一下它，比如说煮一下。你难道不相信你自己的手艺吗？煮？嗨，天父都这么说，我就相信他吧。而且森林狼肉也不能直接生吃。森林狼肉，鲜嫩的森林狼肉，含有大量寄生虫，口感还算不错，用来充饥还是蛮不错的。但是也有一定几率患有肠道寄生虫，处理不善你会丧命。身为一名合格的干饭人，你的烹饪技术早已属于顶尖水平，烹饪后的熟肉会完全健康，不需有任何顾虑。尝试着做一份肉汤，或者做成肉干，饱餐一顿。干饭人天赋也太顶了吧，寄生虫都可以避免，牛啊！现在要把这里的树砍了，能收一波木料，顺带看看有没有什么宝藏或者是宝箱存在。说干就干，将林中的树砍的差不多了，还别说，竟然真的又挖到了个宝箱，埋在一棵树旁边中的宝箱，就好似砍树能够给我带来好运一般。地库提醒：木宝箱，你真倒霉，碰到的又是最低级的箱子，这里面可能会有一些你需要的，也有可能钻出一条毒蛇咬住你的脖子。我真不喜欢这种提醒，毛病。其他的生存者怕是光看提醒都能被吓出病来，还影响心情。嗨，你真倒霉！呸，什么玩意啊！开启宝箱。地库提醒：开启宝箱，你获得了营地篝火图纸。又是图纸，感觉地窟世界里的图纸爆率还是蛮高的。地库提醒：营地篝火图纸，最基础的营地设施，能够为你在黑夜里提供一些火光和温暖，也可以用它来做一些烤肉，烧一壶热水，不存在任何元素增幅，不用的垃圾，建议用它拿来当厕纸。这是在说什么话呀？难道这不是我正需要的？干饭人提醒：这是现在你最需要的设施，有了它就可以进行烹饪了。别听地窟系统放屁，就是故意恶心人的。对吗？干饭人的提醒才深得我之心。地窟提醒的说明几乎就是在恶心人，给人添堵，从头到尾说的都是屁话。开宝箱，诅咒我被蛇咬，诅咒里面有毒气，得到图纸又是垃圾当厕纸，死不死？点开图纸，学习。地窟提醒：图纸学习中，剩余时间59分59秒。分解木宝箱。地库提醒：分解木宝箱获得木料加4。这么一来，我在这片森林里又弄到64单位的木料。现在我的木料已经初具规模，但是这些木料看似充足，其实真要使用，一瞬间就会用光，所以我还需要囤积更多。现在还剩下3张邀请函，把剩下的探索机会也都一鼓作气的用掉，到时候再好好休息。靠着嗅觉给的提醒和警告，完全不怕，冲！我操！地库提醒：警告。检测到您的探索邀请函已用尽，请补充邀请函后再进行探索。眼前这片空间已经被我探索空了，现在邀请函又用完了，罢了，结束。今日探索完毕。后面的这3个地库空间没出什么硬货，就是一些基础资源：木料15、石料7、铁块2、铜块1。现在有了探索的了解，地库空间可以分为2个主要类型，资源和战斗大概是这样的。我的食物资源极为充足，根本不需要为吃喝发愁。地库提醒：营地篝火已经学习完成，制作所需材料：木料乘6，石料乘15，泥土乘5。需要泥土，幸亏我当时在挖掘宝箱的时候弄了几铲子泥土，所需资源足够，建造营地篝火。地库提醒：营地篝火制作完成。建造营地篝火竟然不需要等待时间，直接秒完成。地库提醒：当前空间为非营地空间，建造后将无法回收，是否确认建造在当前区域？还会这样？也就是说，营地篝火是可以排在任何区域内，非营地空间内只能当成是野炊或是取暖用的篝火，营地空间范围就可以认为是营地建筑。我可不想将营地篝火白白浪费，把营地石和篝火一起放置，篝火就显示为营地范围。大概测了一下，这枚营地石所拥有的营地范围就是3×3的区域，小的可怜。建造营地篝火。地库提醒：营地构建造成功，初次建造已为你将篝火点燃，下一回再想使用，记得准备好引火用具。呵，如果是魔法类建筑，根本不需要这种繁琐的步骤，真亏你会选择用它。又来恶心人了！我现在对地库提醒真的没有任何好感，他总是会说一些坏人心情的话。尽管如此，我还是在意魔法建筑这几个字。我貌似记得冒险疾风剑也提到了魔法。剑与魔法世界，现在先烤点狼肉吃，已经等得迫不及待了。干饭人提醒：为什么要用这种愚蠢的方法？你没有看到营地篝火上的那些石块吗？那是给你烹饪用的。阿莲，原来是这么用的呀！但是肉已经烤上了，估计一时半会好不了。现在去交易频道去看看，虽然我收获的物资很丰富，各项缺失也很严重，石料、铁块、铜块资源稀缺，
还需要引火用具，我觉得还需要收购一些图纸。谁会嫌自己会的多？而且现自己多了许多优破。打开交易频道，哇，这么多的交易提醒都是优破交易，竟然这么多人都杀了野兽。也对，地窟求生那么多人，有人杀野兽获得优破也不奇怪，就是有些奇怪，他们都已经是杀了野兽，干嘛还要买食物？谁也就算了，黑面包和鸡蛋也买。囤粮，就是没有元素水晶碎片有些头痛。稀罕货呀！首日探索收获颇丰，此时我所拥有资源：150毫升瓶装水20，250毫升瓶装水5，黑面包20，煮鸡蛋20，木料170，石料5，铁块1，铜块3，泥土15，500克森林，狼肉35，狼皮1，狼血500毫升，狼骨6，优破11，食物还很充裕。再卖一批，我需要让资源相对均衡一些。查了一下石料和铁块、铜块的价格，里面石料最低一单位需要30毫升水，铁块一单位需要50毫升水，铜块一单位需要80毫升水。无人问津。这时候就要该我这位奴隶主大发善心，从这些可怜的奴隶们手里回收资源了。喜欢囤，这回咱一个材料一个材料的收，就给你们一口水，看你们怎么囤。价格最低价对半砍，爱买不买。交易频道中其他人的定价本就是虚高的，加价对半砍太黑心。不，商品的价格从来都不是由底层决定的，真正为商品定价的是那些掌握着资源的人而决定。我现在就需要静静的等待咬饵，只要他们咬上，剥削就开始了。快看，有水！谁之前说挖矿挖得到石头多的要死，赶快去交易频道，雕二峰大佬又卖水了。缺水者的福音，基础材料换水，还不快去抢？楼上俩色。雕二峰大佬是开局碰到河流了吗？怎么水那么多？之前都上了2回1500毫升的水，现在又来2400毫升。楼上别造谣，河流的水不让碰，亲测。限购1的瞬秒。石料加30，铁块加30，铜块加30，瞬秒。凡是买到水的还得谢我，没人会觉得我黑心，反而会认为我就是浑身散发着光芒的圣人。聊天频道里面还有不少没有买到水的，求着我再上一批，这时候绝对是收敛人心的大好时机。你们是傻子吗？他那么压榨你们，你们还求他？可恶的韭菜1号，从这得到了救命的食物，竟然还敢在这里诋毁我。如果是在奴隶时期，是需要被奴隶主拿着皮鞭鞭刑，嘴里还要喊着主人饶命的。瓶装水还剩下15。我大概一天3瓶水就已经足够，再卖3瓶水，剩下的我还能喝4天。雕二峰大佬又卖水了，又有1600毫升。雕二峰大佬，你就是神！谢谢大佬，您的这一口水救了我的命，以后您就是电，您就是光，您就是我心中的信仰。刚才水抹黑雕二峰大佬，说他黑心的，站出来！有能耐你也卖水啊！酸急溜溜的还说大佬是黑心商人，大佬黑不黑心？我们买水的难道不知道吗？保护大佬，兄弟们，把保护打在公屏上。我根本不需要反击，这些忠诚的奴隶们会心甘情愿地为我卖命，这就是奴隶主的光芒。水资源又瞬间被一扫而空，我又收获石料、铁块、铜块各20单位，就这一会的功夫，我收到了50单位。搜集资源不存在的，我只需要好好的去做我的干饭人，用我的贪婪暴击就足以征服这些奴隶，成为他们心中熠熠生辉的奴隶主人。趁着现在再上进一些东西。一堆傻帽，竟然觉得雕二峰是圣人。我特意查了，他的收购价格是交易上面最低价的1半，这样的价格你们还觉得不黑心？还保护，真是被卖了还在帮人数钱。50毫升水换任意元素水晶碎片，帮我打广告。可恶的黑心商人，你还想打广告？我全部给你购买了。呵，我看你怎么打广告。雕二峰大佬又开始卖水了，好像不是卖水，大佬是在打广告。哪有啊？没看到啊！大佬取消了吗？谁刚才看到了大佬的广告啊？内容是什么呀？收购图纸、打火用具和调味品，好像是这些。说是直接找大佬私聊，商讨价格。让他们自己在聊天频道说去吧，都快耽误我吃肉了。难道这世上还有比吃肉更幸福的事情吗？如果有，就是去吃肉的路上。太香了！我发誓这辈子都没有闻到过这么香的烤肉，应该能吃了吧？干饭人提醒，现在正是吃它的好时候，它已经熟透了。熟了，终于可以吃了。这是啥呀？这也太好吃了！哎，我真的这辈子都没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。这是烤肉，口感滑腻，满口留香，咬住的瞬间还有恰到好处的油水流过我的唇齿，嘴里就好像是有一只手在挑逗着我的味蕾。这肉也太好吃了吧！我发誓这辈子都没有吃到过这么好吃的肉。干饭人提醒，烹饪技巧+2。属性：烹饪效果。干嘛的？难道是我烹饪水平
凭借品尝制作出食物的口感来提升自己的烹饪技术，烹饪水平高了，做出来的食物自然也就更美味。吃成个大厨也还行，如果有点调味品，应该能更美味。吃饱了，看看有没有人找我私聊交易。大佬，您还收购图纸和调味品吗？我这有1瓶精盐，1瓶辣椒面，还有一个猎人匕首的图纸。哦哟，运气真不错，随意点开的一个对话框，里面竟然都是我想要的精盐、辣椒面，这绝对是调料中的一霸。猎人匕首，我还正缺个解剖野兽的匕首。收，你需要什么？哇，我得到大佬回复了。大佬，我需要食物，也想要一点水，您看。给你个黑面包和鸡蛋，再给你150毫升饮用水。好的好的，谢谢大佬，我真是太幸运了，我还以为大佬不收了呢。我收啊，我广告不是还打着？可是我看见广告已经没了啊！我操！江雅琴居然兑化了所有的水，这真是个女菩萨呀，难以置信。为什么江雅琴要做出这种事？我不会看错了吧？不会是之前卖了那么多的水，下意识的以为是500毫升就给买下来了？应该不会吧？啊，我明白了，想用这样的方式来向奴隶主献媚吗？这就好似是那些奴隶们在深夜悄悄地溜进奴隶主房间，狡猾的女人。尽管行为很狡猾，但我却并不讨厌，我又不亏。这样的人越多越好，不管他到底出于何种目的，50毫升的水换1枚元素水晶碎片都是血赚。我是不会在意那些欲擒故纵的手法的，干饭人的眼里只有饭。这次算江雅琴运气不好，她的投石问路得不到她想要的回报。不是每一颗石头扔到海里都能溅起水花，也不是每一片海都会给予回应。其实还有一种可能性，就是他看我不顺眼，不想让我打广告将交易品给秒了。我宁愿他是前者，如果他是后者的话，那他真是个小可爱。50毫升的水我能够卖无数次，交易频道又没有交易次数限制，他秒了我就再上，他亏个元素水晶碎片血赚。这个营地篝火需要升级啊！在夜幕来临时，我至少也得给自己弄个房子出来。地库提醒：残破的生存营地可升级，升级为一般的生存营地。升级所需材料：优破乘1，需要木料乘20，石料乘20，土元素水晶碎片乘1。升级耗时3小时。土元素水晶碎片，这倒是难弄。我去交易频道看看吧，看看能不能搞到。我操！又是他！别说，他还真是个富婆。一开始他跟我交易了1枚风元素水晶碎片，刚刚又菩萨心肠，几乎可以算是送了我1枚水元素水晶碎片。眼下他又拍卖了个土元素水晶碎片，看他的需求俨然就是不想卖，就是故意上架给我看，这需求根本就是不可能完成的水资源。嗨，在不在？怎么了？秒回，看到没？估计聊天框都得放在最前面，还得设置成特别提醒，生怕自己错过半秒。土元素水晶碎片，给你50毫升水。你是来侮辱我的吗？50毫升，你这可恶的黑心商人！我发的竟然是50毫升水，我发誓，其实我想发的是500毫升。侮辱？我怎么可能会做那种事？顶多就是调戏一番。发错了，500毫升。你就做梦吧！实话跟你说，这土元素水晶碎片我就是故意给你看的，就是跟你说我有，可是我不卖给你，你气不气？你成年了吗？成年了吗？眼睛是瞎的吗？我未成年能有这么大？或者说你个该死的黑心商人，再用这种方式来侮辱我无脑，要你管？我给你黑面包、鸡蛋，再给你300毫升水，比之前多50毫升，你考虑一下。你死了这份心吧，我就算是饿死、渴死，我也不可能再找你买任何食物，你也别想得到我的。你的什么？去死吧，黑心商人！诅咒你这辈子吃不上一口肉！呸！打开赠送页面。地库提醒：是否赠予江雅琴500克精致烤森林狼肉？否，分解。地库提醒：是否赠予江雅琴20克精致烤森林狼肉？是。你干什么？可恶的黑心商人！你竟然会平白无故的给我东西，你故意的，你绝对故意的，你就是想告诉我，你已经吃上肉了。可恶，你这种黑心商人怎么还能有肉吃？狼肉吃多了让寄生虫捅死你！精致的烤森林狼肉，精致烹饪，口感极佳，不会产生任何不良反应，地窟中难得的美味。怎么会这样？精致烹饪，口感极佳，难得美味。切，我才不吃黑心商人的食物，我有大面包，但是感觉很好吃的样子。哼，不吃白不吃，他那么黑心，我吃他一口肉怎么了？造他就完呀！太香了，太好吃了！刚才的一口肉，要比我这辈子吃的所有烤肉都好吃上1万倍。怎么会有这么美味的烤肉？在这块烤肉的面前，一切都黯然失色。不对，一口肉有什么大不了的？我还有火腿。哼，我
就算是死，我也不找那个可恶的黑心商人买肉。点火用具已经购买到了，是5盒火柴，用了1个煮鸡蛋交换。给江雅琴的肉，就算给她个补偿。50毫升水换1枚元素水晶碎片，我也有些过意不去，顺带着也告诉她一下，自己已经吃上肉了，她的诅咒没有任何效果。那块肉也能当个鱼饵，只要她咬的肉就会咬钩，我只需要静静的等待即可。300克烤肉换取1枚土元素水晶碎片，极限不谈。成交。残破的生存营地可升级，升级为一般的生存营地，优破乘1，需要木料乘20，石料乘20，土元素水晶碎片乘1，升级耗时3小时。嚯，材料总算是全了，升级。洞窟提醒：一般的生存营地升级中，剩余2小时59分59秒。营地升级中，我不奢求太多，只要能有个小破屋就可以，千万别再是一枚干巴巴的石头，给我点惊喜吧。我可不想一直风餐露宿。喂，你的烤肉怎么做的？该死的黑心商人！要不是看在你拥有美味的烤肉份上，我才不会跟你多说一句话。不，现在就不该说。又想买烤肉了？又来侮辱我！你这个该死的黑心商人！你觉得自己拥有美味的烤肉就可以对我肆意妄为吗？我是誓死不会屈服的。嘿，你的烤肉难吃死了，让人作呕，我不稀罕。我有白面包，我有火腿，我的食物多到吃不完。我不会再上你的圈套。幼稚，有就有，用得着跟我说一声吗？吃不光，我就不相信他的食物能比我多。再卖我3块烤肉，我有3枚元素水晶。嚯，富婆呀！看来江雅琴有点本事。我探索这些地窟都未曾找到元素碎片，她竟然里里外外有6个碎片，从哪儿来的？我确实是需要元素水晶碎片，但我不允许别人对我施杂物，以下犯上对我颐指气使。800克都收了。不是300克1枚吗？你管我？咱们要讲诚信啊，刚刚都是300克换的。750克。怎么还少了啊？700克。成交。江雅琴估计会在背后诅咒死我，但是我丝毫不介意在背后如何诅咒我，诅咒无效。3枚元素水晶碎片，700克烤肉。眼下我的仓库里共有3枚元素水晶碎片，1枚水元素水晶碎片，1枚土元素水晶碎片，1枚风元素水晶碎片。血赚，但这还不够，我还要更多。大佬，我这有水桶图纸。低级图纸50毫升水，我收着玩玩。谢谢大佬。大佬，我这有胡椒面皮屑图纸。1个鸡蛋或者30毫升水。我要鸡蛋，谢谢大佬。几乎3个小时的收购，收获了很多图纸：洗漱用具图纸、水桶图纸、皮靴图纸、石碗图纸、基础木床图纸。地窟提醒：一般的生存营地升级结束。结束了。营地终于不是最开始的小破石头，而是一个四四方方的小平房。虽没有什么装饰，就是那种刚入住的毛坯房粉了个大白，却也是干净整洁。房间给人一种很结实的感觉，有着一种土元素的厚重，总算是有了个遮风挡雨的小窝了。虽然房子小，至少有个像样的营地了，总比营地10要好。地窟提醒：一般的生存营地可升级，升级所需土元素水晶碎片乘3，火元素水晶碎片乘1，风元素水晶碎片乘1，幽魄乘5，木料乘40，石料乘40，铁块乘20，泥土乘30，所需时间6小时。我去，看着上面所需材料，我人都呆住了。要人命！别说元素水晶碎片就要了5个，幽魄也要5个，其他材料也都多得离谱。这估计应该是属于入门，给生存者们一个小窝，后续升级就算是步入正轨。嚯！但需要如此夸张数量的材料，相信升级后的营地也会有相应精致的变化。等明天，我再用食物从生存者的手里面搜刮一波，说不定有机会能够将营地升级。眼下最重要的是将房间稍微布置一下。我在房间中做了个木床，还做了一套洗漱用品，2个石碗，总共消耗了我石料18，木料21。该睡觉了。等等，应该去聊天频道散发一下人性的光辉。打开聊天频道，各位好吗？大佬要睡了吗？不探地窟了吗？切，你在说什么话？大佬显然都已经探索完了，几个小时前大佬就一直在购买各种图纸材料，估计那时候大佬就已经休息了。大佬不愧是大佬，姚二峰大佬，您一定是特种兵吧？或者是修仙隐士？地窟这么危险，您都不害怕的？别吵到大佬哥的休息。大佬晚安，我是小甜甜，我是第一个对你说晚安的，你一定要记住人家呀。楼上就硬舔，大佬理你吗？大佬爱你哟，比心。呸，就你，
你看看你长得那个样子，还给雕2分哥哥比心，哦，真是要恶心死了。哈哈，最爱看女人吵架了，真刺激，美美的睡了一觉，真舒服。地图提醒：每日探索邀请函刷新，探索邀请函加10。今天的探索邀请函刷新了，又是充满希望的一天。不早了，开始准备今日的探索。收回营地，营地可以收回，就非常的方便。干饭人提醒：这里面松软的泥土气息浓郁异常，有些太过异常了。该死，原来是中且兽，这些家伙可是非常恶心的。当然，如果你觉得它们富含蛋白质，可以试试将它们吃了用来充饥。我可不想体验那种味道。溜了溜了。干饭人提醒：这里面有着独角地鼠的气息，但是非常的刺鼻，它们擅长打洞，想要捕捉它们不容易。如果你能挖掘到它们的粮仓，会是不错的收获。可是那里没有粮仓的气息，甚至闻不到食物的味道。今天这是什么情况？开头2个都是没用的空间，也不能去，去了就是浪费邀请函，说不定连小命都不保，只能希望下一个空间能有好东西。干饭人提醒：这里面有食物的气息，没有野兽的气味，没有毒气，这里绝对安全。走着走着，看来已经很清晰了，向食物进击，美味的食物，干饭人来了。哦好，这是来到了沙漠的空间呀，这么多的沙子能不能挖？正好之前做了一把铲子，试试。地库提醒：沙子加1，沙子加1。哈哈，还真可以，多搞点，争取全挖了。地库提醒：资源收集到达上限。还不让一直挖？收集这些资源纯粹就是为了防患于未然，就像是在雨林挖掘的泥土，谁都不敢保证什么时候会用上这些。来的时候看见前面沙堆后面是有一个宝箱，过去瞅瞅。铜宝箱相比铁宝箱要更高一级的宝箱，内部拥有着相对丰厚的物资，也有可能是致命的危险，谨慎考虑。但是也要小心宝箱可能有毒。铜宝箱，这算是碰到级别高的宝箱了。就是这宝箱颜色有些怪啊，刚刚干饭人的提醒说可能有毒，就说嘛，这宝箱颜色有些奇怪。若是其他生存者看到宝箱心中雀跃，激动去开箱，哥，这片沙漠中就要多了一个遇难者。开启宝箱。地库提醒：350克白面包加1，100克火腿加1，烤肉加1。是时候该贪婪暴击登场了，爆！别出那种5倍、8倍的，根本就没劲儿，来个300倍、500倍的。干饭人提醒：干饭人的贪婪触发，食物贪婪暴击25倍，350克白面包加25，100克火腿加25，烤肉加25。哦哟，得劲，25倍的暴击。虽说没有300倍、500倍的那么夸张，也已经够。人要学会满足，消耗的食物瞬间得到补充。唯独没开到水有点难受，问题不大，让我碰到1瓶水，我就瞬间起飞，分解铜宝箱。地库提醒：铜块加4。当前地库空间中也没什么好探索的，我总不能一直留在这里挖掘沙子。不对，差点忘记，沙子都不让挖了。周围几个空间，要么是岩浆区，要么毒气房，要么就是有野兽的盘踞，还有就是可能有几个食料的密室。不到万不得已，我绝对不会去杀野兽。我明明可以安全的探索，用食物就可以获得充足的物资，我为何要去冒风险？尽管我有冒险疾风剑，这也是近战武器，需要跟野兽近战肉搏。要是拥有个能够让我跑得飞快的鞋，或者是远程武器，倒是也可以去跟野兽斗斗。前提得保证绝对安全的情况下。现在生存得求稳，走密室。运气这么好，之前探索密室里面都是资源堆，拿走资源后就找不到其他，这次直接就铁宝箱。打开铁宝箱。地库提醒：铁宝箱加1，凝水器制作图加1，风元素水晶碎片加1。哇，开到水晶碎片了，这还是第一回开到水晶碎片。现在的存货已经有2枚风元素水晶碎片了，虽说现在还不需要它们，留着总没有坏处。实在不行，我也可以做2把疾风剑卖出去。魔法类武器总有人喜欢，但是这个凝水器制作图是干什么用的？凝水器制作图提供能源，能够凝聚空气中的水元素，化作可饮用的水资源。日用类充能型初级魔法引擎装置。制作所需：木料乘20，石料乘20，铁块乘20，银块乘5，水元素水晶碎片乘1，火元素水晶碎片乘1。消耗类制作图，使用后制作图即消失。水元素初级魔法引擎装置。又来制作冒险疾风剑的时候也提到了魔法，
制作篝火10万宝的提醒也有提到魔法，这地窟世界不会真的是监狱魔法世界吧？凝水器，这绝对是好东西，将它制作出来以后就不会再为水发愁了。就是这消耗类图纸，我还是头一回碰到，总感觉是挺高级的样子。转念一想，如果像这种能够凝聚水元素的日常用具可以无限制的制作，那谁弄到图纸直接就做一屋子的凝水器，天天待在家里卖水就得了。想制作凝水器也不简单，石料倒是好弄，火元素水晶碎片我没有，银块这玩意也不便宜，交易频道也未曾发现火元素水晶碎片，银块之前倒是看到过，一单位需要200毫升水，跟抢一样。打开交易频道，收购银块的话，我想收就能收到，不着急。就算现在卖的是200毫升，我收购的时候直接砍一半，肯定还是会有人来买。重中之重是将元素碎片解决。警告警告，12峰大佬又出售食物资源了，需求火元素水晶碎片，抓紧抢购。大佬这段时间一直在收元素水晶碎片啊。你们注意到没？大佬这回卖的是白面包、火腿，昨天是黑面包和煮鸡蛋，感觉大佬手里食物种类很多啊。看了半晌聊天频道的消息，没有交易提醒，也没有人用元素碎片来发私信。不过也不着急，慢慢探索着，说不定运气好自己开箱摸到了呢。干饭人提醒说这里有水果，进来的时候一眼就看到了。这是黑葡萄吗？干饭人提醒，黑天天可采集。竟然不是葡萄，看秧苗也确实不像是葡萄的秧苗，就是也太大一颗了。我以前是在外婆家后院有吃过，黑天天确实是一串一串的，但却是很小的一颗。眼下可是足有黑葡萄那么大的一颗，不管怎样，摘了再说。造他就完呀！干饭人提醒，一串黑天天加4。听，干饭人的贪婪触发，食物贪婪暴击5倍，贪婪暴击一串黑天天加20，足20串黑天天。一串黑天天上有果实10颗，吃喝不愁，还有水果。白天探索，晚上剥削，就很棒。就是不知道这秧苗能不能移植。黑天天成长中，可以移植。主要也是我自己也想把这秧苗给移植回去，因为能移植带回到生存营地，以后就可以后资产水果供应。如果不带回去，太可惜。估计晚上睡觉我都得琢磨这事儿，辗转反侧。黑天天秧苗可种植在温室大棚或是小型种植盆内，成长周期根据施肥情况为定。挖到一株秧苗可以种植。温室大棚这种设施感觉很高级。昨天我在拍卖频道和私聊中转悠了一圈，倒是看到小型种植盆的图纸。那个人想用100毫升的水出售给我，说什么他要渴死了，只要100毫升，但是我没买，不知道那个人还活着没。打开私聊频道，还在没。图纸我收了。水，给我水。50毫升，我也没有太多水了。可以。干饭人提醒，小型种植盆适用于种植小型植株。黑天天植株确实也不大，种植在这上面倒也合适。地窟提醒，是否学习图纸？学习。地窟提醒，图纸学习中，剩余时间59分59秒。小破种植盆竟然需要1小时，正好趁着这时间，倒是可以再探索各地窟，到时候就正好休息来顿午餐。大佬，你能再卖我一点水吗？我需要水，50毫升太少了。这不是卖种植盆的吗？谁都需要水啊。他需要水，难道我就不需要吗？我也缺水。大佬，我需要水救命，拜托您再卖给我一些，我把我所有的材料都给你。木料34，石料24，铁块11，银块9，银块5，这些全给你，我就只要1000毫升的水。我要渴死了，再没有水喝，我估计就要和这个世界说再见了。我去，这么多资源，就要1000毫升的水，看来他真的缺水缺到极致了。但是还要考虑一下，毕竟我的水也没多少了。800毫升，我想就算这时候砍到500毫升，鱼普也会一口答应下来。算了，我没有必要去为难一个苦命人，用800毫升的水购买的这些材料，我就已经赚了，而且还有我所需的银块。可以，谢谢，您就是我的救命恩人，真的谢谢你。你用不着特别感谢我，咱们就是一笔交易，说来我也占了你不少便宜。不，只有您卖给我水，如果我没有水，就算有再多的资源也没用，说到底还是您救了我一命。那你要真想感谢我，以后如果想卖元素水晶碎片，记得抢到我就行。我如果找到第一枚，我送给您。承诺听听就够了，我并没有将这份承诺放在心上，这种话也就能听听了。打开制作页面，凝水器制作所需：木料乘20，石料乘20，铁块乘20，银块乘5，水元素水晶碎片乘1，火元素水晶碎片乘1。凝水器所需材料就差个火元素水晶碎片了。干饭前再谈最后一个。刚刚我也算是积德行善，救人一命，好人有好报，好运应该会降临到我的身上吧。
接连探索了2个地窟，结果连个宝箱都没有。现在这个空间只捡到5单位的石料，荒野中就别无他物。水没找到，火元素水晶碎片也没找到，难道是我太贪心吗？救了人，却是落得如此下场，什么资源都不给，这样让我以后很难再做善事啊。地窟提醒：小型种植盆制作消耗泥土乘1，石料乘2，制作消耗10分钟。制作。地窟提醒：小型种植盆制作中，剩余时间9分59秒。趁着制作的这个时间，烤点肉吃。烤2块森林狼肉，差不多了，可以吃了。造它就完了。还是自己烤的肉好吃啊，太香了。我操！我肉呢？刚刚是不是有一只黑猫窜过去了？它的动作也太快了吧，根本来不及反应，敢偷我的肉。算了，那黑猫跑得太快，我追肯定也是白费力气。那猫动作如此熟练，惯犯了吧？但是进这地窟空间时，嗅觉没有提醒我这里有野兽或者动物的气息。难道说黑猫对我没有威胁？嗅觉就不提醒了，最好别让我抓到那黑猫，否则肯定要好好收拾一顿。反正食物现在是不缺，我现在就只有8瓶水了。当务之急是得尽快将凝水器做出来才行，有了凝水器，我才能真正意义上的不为水而发愁。地窟提醒：小型种植盆已经制作完成。制作出来时没有前缀，估计是部分等级，放置营地。营地放置成功，移植成功。黑天天成长中。种植盆中的黑天天枝叶低垂，用来当盆栽也不错。屋子里有点植被，感觉屋子里更温馨了一些。植被成长应该需要施肥，我记得制作里面是可以制作肥料的。打开骨粉制作页面，肥料骨粉制作所需瘦骨乘1。制作。地窟提醒：获得骨粉肥料1000克。骨粉肥料用瘦骨制作的肥料，可用来为作物施肥，效果极佳，可使用5次。没有制作等待时间，秒完成。5次，也就是说每一次施肥200克。黑天天成长中已施肥。施肥后有个后缀，这应该就代表着不需要再继续施肥了。施肥后黑天天也没什么变化，是不是少了某个步骤？难道还要浇水啊？尝试一下。黑天天成长中已施肥已浇水。还真需要浇水，幸亏我机灵，要是不浇水光施肥，说不定就把秧苗直接给烧死。感谢童年外婆家的农家经历，就是现在有个极端因素的问题，水怎么解决？我现在的水资源也已经开始亮起红色感叹号，应该不至于那么倒霉。我的水够消耗2天，我就不相信一直能找不到水。收回生存基地，开始下一个洞窟探索之旅。这个空间里面有可以开采的矿石，能开采些石料也还不错。开采完这些，总共获得了14个石料，2枚铁块，2枚铜块，还有1枚银块。拾取到银块还蛮惊喜，矿石类中算是比较高级的材料。我操！江雅琴又来给我献宝了吗？土元素水晶碎片你要吗？要。你愿意给我多少肉？这怎么态度变得如此委婉？这么快就奏效了？心想着我也还没上手段呢。300克。谢谢，谢谢你，你真是大好人，谢谢。你现在就要？可以吗？稍等，烤肉这种事对我来说也不麻烦，在这期间主要是想着挖掘一下江雅琴的秘密。太富了。江雅琴手里的元素碎片产出的效率让我都有点嫉妒，我准备试探一下，看看能不能从他手里套点情报出来。你在现烤？不然呢？烤肉是你自己做的，为什么要现烤？难道你想吃凉的吗？对了，我能不能问你个事儿？什么？你是有获取元素碎片的特殊渠道吗？我为什么要跟你说这些？尽管我在他心中印象有所改观，这种隐秘的情报他还是不会说的。既然隐瞒，我也不着急，我总会一点点的将江雅琴的嘴给撬开。烤肉好了，你那现在有几枚？2土1水。地窟提醒：交易成功。打开生存营地。一般的生存营地可升级，升级所需3土元素水晶碎片，1火元素水晶碎片，1风元素水晶碎片，幽珀乘5，木料乘40，石料乘40，铁块乘20，泥土乘30。火元素水晶碎片稀缺呀，营地升级需要，凝水器也需要，继续探索空间吧。这片森林看上去鬼气森森的，这些树就没必要砍了，因为横直，没有任何偏差。这种恒定数值不是什么好事，前期恒定数值可能会让人产生木料充足的错觉，到后期需要的木料增加，就会发现怎么砍也砍不够。哦，那边的草丛里面貌似有东西啊。地窟提醒：铁宝箱加1，火元素水晶碎片加1，铁块加5，厕纸加1。火元素水晶碎片
我现在能制作凝水器了。凝水器制作图：制作所需木料乘20，石料乘20，铁块乘20，银块乘5，水元素水晶碎片乘1，火元素水晶碎片乘1。元素水晶碎片已经凑齐，尽管营地升级也需要火元素水晶碎片，水资源更重要。银块想要获取很简单，2个字：收购。打开交易频道，上架。我操！我去，水就是抢手，刚上架就被水秒，能人还是多。几十亿的地窟生存者，能人意识绝不在少数。不管怎样，凝水器的材料够了，制作凝水器。地窟提醒：制作成功，稀有的凝水器加1。没有等待时间，应该是消耗类图纸，就是这样的风格。这类图纸用上去倒是方便。稀有的凝水器放在营地内生效，有着不错的凝水效果，功效20秒1滴水。不是吧？20秒凝聚1滴水，1毫升水差不多相当于20滴水，凝聚不出太多水啊。我这还是稀有级的凝水器，要是差点不是更惨？不知道我的贪婪暴击能不能用在凝水器上。水算食物，现在看来得配个水桶。打开水桶制作页面。木桶制作所需木料乘2。制作。地窟提醒：木桶制作成功。凝水器作用需要提供充能材料，6单位木料凝水1小时，1单位幽珀凝水12小时。幽珀我是有，木料更多，木料添加上限为60，我就直接充能60木料，充能燃料添加。地窟提醒：充能中，充能所需9分59秒。初次使用还需要充能吗？刚刚在宝箱中开出的用品，厕纸，好东西啊！有了厕纸就可以好好解决一下个人问题了。地窟提醒：充能结束，凝水器开始正常运作。运作后的凝水器有一层蓝色的光波，这说明应该是正在凝聚水了吧？观察了一段时间，第一回凝聚暴击是10倍，第二回的凝聚暴击是7倍，第三回凝聚暴击25倍。暴击有随机性，只要水能暴击就放心了。我做的这小木桶装5升水没什么问题，凝着吧。凝水器制作出来，我就不需要再为水而发愁。这个凝水器应该也能升级吧？稀有的凝水器可升级，升级所需水元素碎片乘6，火元素水晶碎片乘6，石块乘120，铁块乘120，银块乘30。要人命啊！6级凝水器升级需要的材料就是6倍吗？这么说，这种图纸就是纯拼点了。谁点好直接做个传说，省事儿了。虽然要的材料是天文数字，我直接做出个稀有级也算不错。如果从残破开始，建议直接分解，从残破一路往上升级，谁升得起？当然，话是这么说，要是真有那种运气差的，做出个残破级凝水器，这种消耗类图纸他们还真未必舍得将凝水器分解。这属于自生水资源设备，谁舍得分解？对地窟生存者而言，食物和水资源绝对是最紧缺的。我靠着干饭人提醒，能够找到拥有食物的房间几率都很小，那些撞大运的人而言更是希望渺茫。目前我可利用的资源极多，材料现在我是不会进行贩卖的，只卖食物就够了。打开交易频道，刚刚在交易频道用食物换到了不少的物资，但是现在需求的石料数量比较多，继续探索空间吧。怎么最近进入的空间不是丛林就是湿地呢？不管这些，先刨点泥土。泥土加1，泥土加1。20单位的泥土挖掘完毕，升级营地的泥土也已经凑齐，再缺的就是火元素水晶碎片。元素水晶碎片可遇不可求。干饭人提醒：鱼沼草，寻常可以碰到的药草，生长在淤泥和沼泽中。药草，探索这么多洞窟空间，还是第一回碰到药草。虽然还不知道具体的作用，留着就是。造它就完呀！鱼沼草加7。这个空间貌似除了能挖点泥土和这些药草就没别的了。干饭人提醒：上面的空间有豺狼的气息，数量不少，它们的肉真的不好吃，不到万不得已不要去吃它们好吗？中间的不是个好去处，沼泽的气息不小心会陷进去。下面的有种奇特的味道，散发着灼热的气息，没有野兽盘踞，不是岩浆地狱，不如过去看看。奇特的味道，灼热的气息，走下。奇特味道，宝藏哦，宝箱不用放的这么显眼吧？这多不好意思。地窟提醒：银宝箱比铜宝箱更高一级的宝箱，内部用着可能会让你大吃一惊的资源，也有可能是致命性的灾难。干饭人提醒：没有危险，就是这个宝箱，不要听地窟提醒乱说。打开银宝箱。地窟提醒：银宝箱加1，银宝箱是否分解？分解可获得4单位银块，力量药液加1。没了，
堂堂银记宝箱里面就放了一瓶药液，分解银宝箱。银块加4。干饭人提醒：力量药液，由魔药师制作的初级魔法药剂，服用后可永久性提升一定力量。我去，这绝对是好货！瞧瞧这上面写的魔药师，档次瞬间就给提了上去，服用还能提升力量。可惜不是契约卷轴，力量药液能够显著的增加力量，算是难得的货色，不建议饮用，建议售卖，能卖个好价。感觉干饭之魂不是特别满意，契约卷轴，高级货吗？干饭之魂让我将这瓶力量药液出售，但是我觉得这件事上我不能答应接受干饭之魂的建议，得喝。这种就像是游戏里面永久加持属性的药水，怎么可以还卖给其他人？强化别人等于弱化自己，就算我干饭就可以变强，我也不能将这种资源交出去。刚喝下去，觉得胸口好似燃烧着一团火，短暂的炙热，感觉自己好似焕然一新，四肢充满了力量，来劲了！力量药液也太神了，这一拳下去，感觉都能打死一头牛。前方有食物的气息，被变异鳞甲牛看守着。变异鳞甲牛，今晚换换口味，吃牛肉，让我感受一下现在的力量。就凭我现在的实力，这爆炸性的力量，一拳不得打死一头牛。鳞甲牛在哪？看了一圈也没有找到鳞甲牛的方位，倒是看到个宝箱。地库提醒：鳞甲牛的宝箱加1。不是宝箱，竟然是鳞甲牛的宝物。地库提醒：你触动了鳞甲牛的宝箱，激化鳞甲牛愤怒，你需要将鳞甲牛击败方可离开此地库空间。我操！你完了！什么鬼？你确定这是鳞甲牛，而不是鳞甲龟？我操！来的正好，正好试试力量药液的威力，和你拼了！我他妈来了 ！KO！ 地库提醒：优破加1。我去，这力量药液也太强了吧！没想到这么轻松就给这鳞甲牛打死了。干饭人提醒：是否解剖鳞甲牛？我记得有个匕首图纸来着，不能用手斧和冒险疾风剑来解剖了，这样会大大减少资源。打开匕首制作页面，制作。地库提醒：猎人匕首制作中，剩余时间9分59秒。地库提醒：猎人匕首制作完成。干饭人提醒：完美的猎人匕首，你的解剖好帮手，几乎可以解剖所有野兽。完美接，人品大爆发。有了这柄匕首，想解剖谁就解剖谁。解剖鳞甲牛。地库提醒：解剖成功，500克鳞甲牛肉加2，石料加11，铜块加3，铁块加7，银块加5，鳞甲牛鳞片加6。干饭人的贪婪触发，食物贪婪暴击13倍，贪婪暴击500克鳞甲牛肉加26。13倍暴击，这是在侮辱谁呢？就不能上个20暴率？太欺负人了！这些肉都是拿命换的，稍有不慎可是要嗝屁的。13倍，侮辱我呢？血和骨头都没有。倒是弄出来一堆基础资源，他难道吃石头吗？对了，还有鳞甲牛宝箱没开，开启鳞甲牛宝箱。地库提醒：1000毫升鳞甲牛奶桶加1，风元素水晶碎片加2，水元素水晶碎片加2，土元素水晶碎片加2，奶酪制造器制作图加1。干饭人的贪婪触发，食物贪婪暴击30倍，贪婪暴击1000毫升鳞甲牛奶桶加30。起飞，贪婪暴击30倍。牛奶直接变成3万毫升，30升的牛奶，这不得喝到下个月去？最重要的是元素水晶碎片6枚，爽！这一波直接暴富。怎么就没有火元素水晶碎片？鳞甲牛不喜欢火元素吗？不管怎样，来得值，而且还给了个图纸。奶酪制造器制作图，提供能源和原材料即可制作出美味的奶酪。等级影响制作效率以及原材料消耗。日用类充能型初级魔法引擎装置。制作所需：铁块10、铜块10、银块15、金块5、风元素碎片2、水元素碎片1、火元素碎片1。消耗类图纸。又是消耗图纸，看着机器上的说明，还有制作所需材料的消耗。这奶酪机造价不菲，能不能卡 bug？ 奶酪应该也属于食物，倒进去贪婪暴击的来的牛奶，用奶酪机做成奶酪。触发暴击后，他再把奶酪融化成牛奶，再放进去制作，如此反复，不就牛奶供应专家？感觉可以尝试一下。搜刮了一圈，挖了点矿，连挖带捡又弄到了一堆材料，就是没有金子。趁着手感火热，去探索其余的地窟。接下来的2个地窟都没有发现什么特别的资源，就2个资源堆，得到了石料9、铁块5、铜块11，还有最后一回探索次数。
你的前面有水的味道，那里应该是一片大型湖泊，说不定你能在那里钓几条鱼改善一下伙食。湖泊就走这。嚯，这里就像个童话王国，在这里安营扎寨肯定是个不错的决定。全民降临洞窟求生，上级击杀了灵长类。黑天天依旧在成长，也不知道成熟得到什么时候。不过我也没指望着它长得能多快，我现在的黑天天还很充足。水桶饮用水1436毫升。嚯，凝的还蛮快的。制作好凝水气装之后，探索了4个多小时，能够凝聚出这种数量的水已经很可观了。现在还不是特别缺水，继续凝聚吧。基础营地床可升级，升级所需木料40，石料40，铁块20，所需资源多出1倍，这到底合理吗？升级营地用的材料也就这些，顶多就是多了几个元素碎片，绝了！收购了一堆资源，石料360，铁块48，铜块16，银块3。糟了，这么多资源，石料感觉有点收得太狠了，仓库不都得被干满？打开仓库，果然，石料、铁块、木料这些基础资源其实是很占仓库空间的，应该能升级吧？打开营地详情页面，我操！新的仓库都要元素水晶碎片，算了，早晚都要升级。升级。地库提醒：仓库升级中，剩余时间1小时59分59秒。制作效率缩减了不少时间。石料太多了，把基础营地床也给升级了吧？升级营地床。地库提醒：基础营地床升级中，剩余时间1小时59分59秒。仓库和营地床升级前后脚，其他升级所需都需要火元素水晶碎片，被卡在这上面还是蛮难受的。打开交易频道，这已经是我能够接受的极限，再高我宁愿不收。偏偏至今为止就是没有人愿意出售火元素水晶碎片，这么稀缺吗？我给出的价格已经很高了，还不卖？难道就没有那种生活不能自理，积蓄食物和水资源，手里拥有火元素水晶碎片的人？不应该吧？总感觉这里的事情有些蹊跷。管他呢，趁着现在时间还早去钓2条鱼。你收到来自鱼谱的馈赠，火元素水晶碎片+1。火元素碎片，鱼谱的馈赠，这伙计还有1枚水晶碎片。大佬，我捡到1枚火元素水晶碎片，赠予给你了。你这是做什么？我答应你的，如果我碰到元素碎片的第1枚会给你。刚刚我正好开箱子得到1枚。这就是格局。鱼谱还真是人如其名，朴实的汉子。我都没有放在心里的事情，他竟然一直都记着，还真的在探索到碎片，将第1枚赠予给我，这算善有善报吗？我收购资源压价，却也绝对不会平白无故拿着元素水晶碎片。打开赠与页面，是否赠予鱼谱350克白面包、1火腿、150毫升饮用水？是。赠与成功。大佬为什么要赠予我食物和水？我从来不白拿别人的东西，这枚火元素水晶碎片就当是你跟我挂售的食物换的，以后有碎片联系我。好的，谢谢大佬。此人值得深交。地窟这种环境下还能明白知恩图报这个道理的人，这份人品值得敬佩。有了火元素水晶碎片，就可以给营地升级，或者是将奶酪制造器做出来。全民降临洞窟求生，上级说道。鱼谱来报了，有个房子可以委屈一下住一住，像奶酪制造器这种设施，优先级要高出营地。主要是我想看看能不能卡 bug， 如果这奶酪制造器真的能够卡 bug 的话，就真的要起飞了。奶酪制造机制作图，提供能源和原材料即可制作出美味的奶酪。等级影响制作效率以及原材料消耗。日用类充能型初级魔法引擎装置。制作所需：铁块10、铜块10、银块15、金块5、风元素碎片2、水元素碎片1、火元素碎片1。消耗类图纸。还缺银块和5金块。交易频道的金块价格足足需要500毫升水，强啊！那些人是真拿金块当金子用呢？有些奇怪。以往都瞬间被秒，这一回竟然没有人秒了，逼了！感觉我现在的价格很公道，收着吧，反正也不是特别着急，看看能不能弄个鱼竿钓鱼陶冶情操。看了一遍，鱼竿全被别人买了，竟然还有人收这些，估计是哪个钓鱼爱好者吧。问了好几个人，全卖出去了，要么就是已经卖出去，要么就是直接回复不卖，让人很是奇怪，怎么就偏偏这些人都卖出去？真有那么多人喜欢钓鱼？有问题。
大佬，铁质鱼竿图纸您看行不？我这还有2条蟒蛇精能做鱼线。你的这鱼竿图纸我收了，我再多给你个火腿。地库提醒：铁质鱼竿学习完成。铁质鱼竿制作所需铁块4，蟒蛇精1。制作。地库提醒：铁质鱼竿制作完成。精良的铁质鱼竿，水准以上的鱼竿，碰到水域幸运的话，能钓上来几条鱼。5级鱼竿，不错，可以去钓鱼了。在这湖畔前已经坐了差不多半个小时，也没钓上来一条鱼，很怀疑这湖畔到底有没有鱼。如果鱼都钓不上来，我来这地窟纯粹就是来观景的。湖泊的谁也不可缺，要是能收集就发了，不钓了。好啊，你这只黑猫还敢来偷肉？等等，金宝箱，你这是给我的。金宝箱，地窟中等级相对较高的宝箱，内部资源会超出你的想象，危险也是致命的。清凜纯粹，这是冰清泉水的味道。冰清泉水，开启。地窟提醒：1000毫升冰清泉水加2。地窟提醒：契约卷轴加1。丁，干饭人的贪婪触发，食物贪婪暴击20倍，贪婪暴击1000毫升冰清泉水加40。20倍暴击，暴击倍数还可以，就是从这箱子里开出来的一样都不认识。冰清泉水取自冰清泉的饮用水，相比普通水资源更为高级，长期服用可洗涤体内杂质，对周围的元素更为契合。灵气卷轴能够跟灵宠签订平等契约的卷轴。我去，感觉都是高级货。偷肉的回礼，送个有卷轴的宝箱。你是灵宠，难道想让我跟你签订灵契？看来确实如此。自己拽着个箱子，里面放着灵气卷轴，再让我跟他签订契约，毛遂自荐啊！我这可不收白吃白喝的。虽然你看上去挺可爱的，我不给你吃白食。你卖萌也没用，你总得有点用吧？要不然我1天3顿的供着你，这地窟食物资源多紧张。喵，我有很长的利爪，可以打架。你居然会说话，但是没用，我一拳就能打死一头牛。我走的也不是战斗路线，我要做地窟美食家。你再想想有没有别的技能？喵，我当然会抓鱼了。好，那我就跟你签灵契。其实你不会抓鱼，我也会和你签灵契，主要是因为你会说话。冲这一点，我也一定会和你签灵契。玄冥降临洞窟求生，上集说到，黑猫送来黄金宝箱，契约成功。你怎么回事啊，小老弟？你在和我说话？不然谁能跟你说话？别人巴不得跟灵兽签契约，你让我去抓鱼，多少有点不识抬举了呀。跟谁说话呢？我让你重新组织一下发言，慎重考虑。你这人族，多少有点恃强凌弱了呀。别说缩你猴，我还你信不信？哥哥，我错了，我喊你哥了，以后你是哥，我是弟，咱俩就是地窟亲兄弟，讲义气，谈我你可不仁义。哟，得了，你快别秀了。别说，有这么个小玩意跟着生活倒也不枯燥。我给你起个名，以后你叫黑豆。可以反对吗？可以。那我反对。反对无效。你也就是个人了。再去抓2条鱼去。哎，无尽的悔恨，为何要为了一口肉将自己的猫生葬送？我恨，我在其他人那里做灵兽，得把我当祖宗供着。到了他这，我成了打工仔。切，要不是看他烤肉好吃的份上，早揍他了。好嘞，哥。你说你跟谁不好，怎么就想到跟我了呢？那可能是上天注定呢。上天注定，怎么不给我来个母猫？干嘛来个公的？哥，话不能这么说。女人只会影响咱们拔刀的速度，女人是咱们男人成功路上的绊脚石啊。你是男人吗？如果我不是男的，你刚刚还想谈的不是秤砣，难道是空气吗？你那能算得上是秤砣，多少有点自以为是了吧？2两的不行吗？哥，刚才那灵泉水算是老弟给你的见面礼，咱俩现在已经是兄弟了，老弟就不藏着掖着了，你等我一会。难道你还有大宝贝？行走江湖，谁还能没点压箱底儿的？大哥稍后，二弟去就来。哇，怎么突然这么大火气？你什么情况？烤肉怎么那么难吃啊？不是你烤的吗？我要退货，你给我出来，你还我资源，你拿烂烤肉忽悠人。
我卖给江雅琴的都是精致烤肉，哪有烂的？打开交易信息，我操，烤肉都让她买去了，这绝对是个女菩萨，善心满满，怪不得发这么大的火，买了一堆油腻的烤肉，她肯定接受不了，这气的毛都要气炸了吧？感谢女菩萨施舍，平分给女菩萨来一段大悲咒吧。你可真行，可算是让我给抓住了吧？我给你发那么多消息，你回都不回，你还是人吗？呀，火气还真够大的。如果你是想让我偿还，资源不可能，你自己的问题别想让我承担。你又不是没吃过我的烤肉，我做的烤肉前面有精致前缀，要怪就怪你自己贪心。喂，你这样说话就伤人了，我那是信任你。全民降临洞窟求生第22集，钓上来一条人鱼。这钓上来个什么东西？人鱼吗？人鱼，你不能吃我呀！我是人鱼，咱们俩其实可以算得上是半个同宗呢。真是人鱼，但是我为什么能听懂你说话？你说话不应该是叽里咕噜吗？你会人族语言？不会呀，哥，我能听懂，所以你能听懂，咱俩有灵气。原来是这样吗？人鱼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多大了？啊，我叫伊利亚，年龄按照人族的年龄来计算，我该是17岁吧。性别呢？啊，性别，你是什么性别？我老大问你，你就老实的说，告诉你，我老大可不是什么好人。我可能是雌性吧。等等，让我想一想，还有什么能问的呀？老大，让我来，我知道问什么。哦，那你来。你们人鱼是怎么教？你好像有那个大病。老大，干嘛呀？你有脸问我，刚才你想问什么？我就问问人鱼是怎么那个的，有问题吗？你也是个猫，怪不得拎着个箱子可哪乱跑，这也不是正经猫啊。问的那个问题，既然想要问人鱼是怎么那个的，你死不死？这有什么的？正所谓身正不怕影子斜，有些人话说了出去，心却是干净的；有些人憋着不说，心却是脏的。你还杀射谁呢？你指桑骂谁呢？是不是想挨谈？哥哥，别谈，我没影射您，我就是说您真的误我了。那您说咱们应该问什么？看我的，伊利亚。哎，怎么啦？你们人鱼族是怎么孕育下一代的？是从什么途径入手啊？你比我强哪了？这不就是一个事儿吗？老不正经的，你比我好哪去了？这就是你不懂了。你和我的问题乃是云泥之别，我是本着对生命永无止境的探索精神去问，这不就是个学术知识了吗？你那个纯粹属于恶意骚扰。这问题是不是什么？小妹妹，尽管我大哥披着个学术专家的外套，其实他背地里可是个过着刀口舔血日子的狂徒，不说小心把你那贝壳扣下去，进行暴力科研。我不知道呀，我很笨的。感觉真不知道，既然不知道，干嘛还那么害羞？你们问我问题，我不知道，不就显得我很无知吗？我们人鱼族是智慧的象征，可是我什么都不懂，我是族里最笨的，这是为无知而羞愧。怎么，小家伙，是不是饿了？想不想吃烤肉？烤肉是什么？感觉很好吃。喂，不要这么纯真好不好？真顶不住，我可是立志要做一个黑心的奴隶主，却要被眼前的人鱼少女给融化了。好纯真啊，这份纯真让人发自内心的不忍心伤害她。好可爱呀，好想咬一口，真想稀罕稀罕它。老大，抱歉，我不能昧着良心做事，我是个发自内心善良的猫，你不能要挟我跟你行不义之举。老大，收手吧，姐姐，我要跟你走。你不能跟我走呀，我是住在海里的。不，你不是住在海里，你是住在我心里的，你就是我的真命天女。黑豆，在那老实待着，再动一下弹你那2两秤砣。伊利亚，你手里的那烤肉其实是我烤的。你烤的？那你能分给我一点吗？可以，但是你不能吃白食，虽然你很可爱，但是你需要知道什么是交换。全民降临洞窟求生第23集。你看，你想要什么？哇，老大，要不要我替你杀了他？干了这一票，咱俩可就发了。哈？什么鬼？刚才你不是还在伊利亚怀里蹭啊蹭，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冷血？那就把他囚禁吧。怎么样？我觉得囚禁好，以后他就是咱俩的了，嘿嘿嘿。滚蛋！你当我是什么人？我的内心是无比的正直。伊利亚，你这里有元素水晶碎片吗？
没有，我不喜欢元素水晶。你这里都有什么？都是一些好看的石头呀，比如说猫眼石、翡翠石、夜明珠，这些我都好喜欢呀，我都不想卖给你。不想卖拿出来干嘛？炫富吗？哎，你要不要图纸呀？金宝箱里面有很多图纸，诺，我用这个跟你换吧。地库提醒：完美的冒险者腿甲，完美的冒险者胸甲，冒险5件套之一。烙印着土元素初级魔法阵的腿甲，拥有着不错的防御性，初级魔法类防具。地库提醒：当前图纸还不属于你，不可学习。套装图纸还是直接就带完美磁条前缀的。以往碰到的图纸都是没有磁条前缀，需要看脸制作。完美前缀制作出来就是完美级，这图纸逆天啊！但是现在不让学，难道还有交易保护？你还有其他的吗？冒险者系列的，能不能把一套都给我？没有了，就是这套我没凑齐才会拿出来卖的，其他都一整套，我都不舍得向外卖，可以换吗？可以，你想要几片肉？我还可以开价的，我要5。不，我还是就要3片吧。可以，看你可爱，我再多给你1片。西西，真的呀，你是个好人，可是我们第一回见面，你送我礼物，我也应该送你礼物的。不用回礼，友情赠送。不可以，人鱼族不白收他人的礼物。这样吧，这个手串就给你了，已经发送给你了，以后你就是我们人鱼族的朋友。手串是用珊瑚制作，入手清凉。伊利亚的手串，人鱼公主伊利亚的手串内部拥有着1立方米的空间。贪吃的她用这个手串藏过不少零食，内部烙印着完整的元素法阵，食物放进永不腐败。食物永不腐朽，放进去食物就不会再腐败变质，神器。对干饭人来说这就是神器。等等，人鱼公主，你是人鱼公主？是呀，我是人鱼族最小的公主伊利亚，很高兴认识你，西西，你是我认识的第一个人族。你也是我认识的第一个人鱼族。对了，伊利亚，以后你自己外出时，这些箱子还是别太轻易就拿出来了，你根本不知道这2个箱子对旁人到底有多大的诱惑力。姐姐也这样和我说过。听听你姐姐的话，对你没坏处。可是你却并没有动贪婪的念头，更说明你是个好人。我要回去了，跟姐姐们去分享烤肉，我会记得你的，再见哦。全民降临洞窟求生第24集。上集说到，人鱼来送大大，好大的鱼！你是刁二峰吗？伊利亚要我给你个东西，还有烤肉是你做的吗？是我烤的，怎么了？刚刚说要给我东西，是什么？已经发送给你了。地库提醒：人鱼有人，持有此交易牌可以跟人鱼族进行置物交换，是一种信誉的象征，对其他种族交易也有一定的借鉴用途。你做的烤肉不错，再给我拿一些。交易当然可以，你需要用什么进行交换？交换，伊利亚将他的手串给了你，还给了你2个套装组件图纸。他年纪小就要3块烤肉，图纸的价值就远胜你烤肉的价值，更不用说他的手串。他的手串就算是买你1万份烤肉也绰绰有余。喂，这位于大姐，你没事吧？你这么看我做什么？我是在想，你的眼睛散发着的是睿智的光，说明你富有智慧。当然。那刚才那种话怎么能从您的口中说出？交易这种事不就是你情我愿，亏了赚了还可以事后计较的吗？如果你这样说，倒确实没错，你的手艺不错，到我人鱼店来做个厨子如何？待遇丰厚。不，我干嘛要打工？如果你想要交易我欢迎，打工这辈子是不可能打工的，入赘没人权。不识好歹。干嘛发火？嘿，还是个小辣椒，黑爷喜欢。还敢呲黑爷，等黑爷以后都抓回去做通房丫头。你快别装了，你刚才被呲那一下，给你吓的话都不敢说一句，现在倒是来能耐了。装？我还是要装。那你刚才怎么大气都不敢喘一下？成大事者不拘小节，大丈夫能屈能伸。你可别吹嘘了，你说的压箱底的宝贝在哪儿？带没带来？拿来给我瞧瞧。我操！又是金宝箱，想不到黑豆你还挺富裕。里面放着什么？别拿一些破烂来唬我。
大哥，你这是在侮辱你二弟，我能拿破烂来吗？那我可开了，要是让我失望，看我怎么弹你。开启金宝箱。地库提醒：金宝箱+1，高效学习卷轴+1，快速制作卷轴+1，青金石+3，完美的冒险者护腕图纸+1。地库提醒：高效学习卷轴，缩短学习升级时间3小时，快速制作卷轴，缩短制作时间3小时。青金石可镶嵌于防具上的宝石凹槽，力量+5，完美的冒险者护腕。冒险5件套之一，烙印着火元素初级魔法阵的护腕，拥有着不错的攻击性，初级魔法类防具。都是高级货，别的不说，快速制作和高效学习这俩可是神技。缩短3小时，前期图纸制作90%以上都可以瞬间完成。青金石镶嵌类宝石倒是没有碰到过。冒险者护腕套装之一，怪不得伊利亚说他也没有一套，其中有一件在黑豆这。可以啊，你的这箱子大哥很满意，就冲你毛遂自荐。还有这俩箱子，你这二弟大哥认了。全民降临洞窟求生第25集。上集说到，黑豆拿来压箱底黄金口箱。大哥，真不是二弟跟你吹，就咱这箱子，我拿到矮人族去，他们都得喊我爹，跪地上求着我卖他们。矮人族？你还认识矮人族吗？不认识。不认识你装什么？地库提醒：高效学习卷轴，已学习快速制作卷轴，已学习基础营地床升级完成，营地仓库升级完成。高效学习缩短升级时间3小时，基础营地床和营地仓库也都在缩短3小时后瞬间结束。打开营地仓库，升级空间扩充1倍，倒也够用。虽然营地床升级完还是木床，但是比之前好多了。奶酪制造器还缺1单位的银块，去问问鱼仆有没有。都过了半晌了也未回复，估计他应该是在探索地库空间吧。地库提醒：完美的冒险者胸甲、腿甲、护腕学习中，剩余时间需要8小时59分59秒。高级货就是不一般，有了高效学习还需要9个小时，也就是说学习此图纸需要12个小时的时间，得睡一夜，明早才能学习结束。现在休息倒是也可以，但还是想将奶酪制作器弄出来，现在就缺1个银块，也不是多稀有的材料。鱼普那里还没有回复，问问金雅琴吧。我操！我去，不愧是富婆，这么多元素碎片怎么来的？难道说她也觉醒了某种获得元素碎片暴击的天赋？不管了，这种时候江雅琴就是雪中送炭，以后稍微对她好一些吧。交易成功，就用了这点烤肉换到7枚元素碎片。血赚，拥有了这7枚火元素水晶碎片，许多项目就都可以推进。一般的生存营地可升级，升级所需3土元素水晶、1火元素水晶、1风元素水晶。溜破5，木料40，石料40，铁块20，泥土30，所需时间6小时。所需材料都已经准备妥当。升级。地库提醒：一般生存营地升级中，剩余时间2小时59分59秒。打开奶酪制造器图纸。制作所需：铁块、铜块10，银块15，金块5，风元素水晶碎片2，水、火元素水晶碎片1。消耗类图纸。消耗图纸能做出什么级别，就纯粹靠脸。出个稀有级以上，我不贪心，哪怕是精良级以上也可以啊。制作。地库提醒：奶酪制造器制作完成。完美的奶酪制造器，300毫升任意奶类可制作出1单位奶酪，制造时间2小时。完美级可以，就是制造2小时，需要的时间可够长的，也还可以接受。弄一个试试。地库提醒：充能中。奶酪制造器应该也能升级，试试。打开升级页面。完美的奶酪制造器可升级，升级所需：铁锭、铜锭10，银锭15，金锭5。风元素水晶2，水、火元素水晶1，传说升级图纸1。我去，这么多材料，还有传说升级图纸是什么？
地库提醒：一般的营地升级成功，当前等级优秀的生存营地。升级完后，空间大了不少。地库提醒：营地灶台可建造所需火元素水晶碎片1，石料30，泥土15，耗时3小时。哇，还配备着一个厨房。对于干饭人而言，灶台就跟家一样重要。有了灶台，才能制作更多的美味。用营地篝火就只能烤肉。建造完成。好家伙，竟然不给配大铁锅！现在手上也没有烹饪锅图纸，难道要让我无锅烹饪吗？全民降临洞窟求生第26集，做出奶酪制造器。眼下营地升级所需的材料，土元素碎片要6枚，火、风需要2枚，水1枚，这就是足足9枚元素碎片。太难了，先看看奶酪制造器吧，已经做好了。地库提醒：奶酪加15单位。不是吧？奶酪真能暴击！300毫升的零假牛奶做出了15份奶酪，赶紧尝尝。这是啥呀？这也太好吃了啊！哎呦我真的这辈子都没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。再来一口。啊，太爽了！这是人能做出来的，太好吃了。精致的鳞甲牛奶酪，精致烹饪，你值得拥有。由鳞甲牛奶制成，食用可增强自身防御力。精致烹饪，奶酪制造器做的竟然也算在我身上，太牛了！刚刚说食用可增加自身防御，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一直吃，岂不是能金刚不坏？不行了，也不如当年，干不动了，撑死了，干了12份奶酪，实在是干不下去了。这一顿肉身防御直接加96点，也不知道96点防御算是什么级别。大哥，我知道96点防御，人族的基础防御我记得好像是20点来着。啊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忘了，反正我记得是20点。成年鳞甲牛的防御是400点，等于人类的20倍。我操！怪不得剑都砍不动鳞甲牛，400点防御，这谁能砍得动？也幸亏我的权力惊人。如果说人类的防御是20点，那我现在基础20点防御算上96点，现在的肉身防御已经是正常人的5倍，这么硬吗？对了，差点把图纸忘了，打开图纸页面。我操！我去，制作所需资源真不便宜，完美级套装需要材料都高级货，铁都不要，最低级的都是铜块，需要的元素碎片和幽魄也是不少，需求土、火双系元素碎片，不好搞啊！洞窟探索邀请函已然下发，该探索洞窟了。上面的空间被一条地溪盘踞，它散发出的气息强烈，中间的空间有着地鼠的气息，下面的空间有铁的味道，很浓，应该是一片铁矿。敢不敢去野兽房打地鼠？我要向你证明，我是个灵兽，我不是捕鱼工具。地溪、地鼠，你能打过谁？哈，老大，你这是在侮辱我！他俩捆一起，我让他们一条腿好不好？你说的，要是你打不过，可别怪我揍你。我要是打不过他们，我就不配做灵兽。走，今我必须要好好证明我自己。我黑豆是一只战斗型灵宠，不是资源宠。好，那我就给你这个证明自己的机会，别让我失望。全民降临洞窟求生第27集。泥土加1，泥土加2。老大，你这是干嘛呢？这么合群吗？刚来就先挖个洞，这是战斗伪装啊！迷惑长脚的鼠佯装成同类，还伪装？黑豆你也真敢想，真拿长脚地鼠当笨蛋啊！再伪装也不可能冒出来这么大的耗子吧？我去，还真有这么大的老鼠！黑豆，该你表演了，去吧，勇敢的少年！区一只小地鼠，还想在我黑豆的面前逞能？大哥稍后，二弟去就来。我操！大哥，要不咱俩一块上吧？兄弟同心，其利断金。黑豆竟然真的怕了，哈哈哈！我稍微有点紧张。哎，刚才可是你自己说的，也不知道是谁在说，地溪和长脚地鼠捆在一块儿，都让他们一条腿。对呀，得捆一块呀，这不是没捆住吗？嘿嘿嘿。好，黑豆，你这么玩是吧？我不打了，你自己解决吧。你嚷嚷着非要来，到这你又不敢打了，怕了？谁怕了？没怕，
你倒是上啊！行，那你就看好了，今儿就让你好好看看什么是战斗型灵宠。我操！没想到黑豆竟然真敢往外冲，看来他也是很要面子的。如果黑豆有危险，我会出手的。小地鼠，受死吧！优破加1，可以啊，厉害！就这，我都还没认真。啧，刚才不知道是谁下的腿都在哆嗦。我那是在激活战斗引擎。战斗引擎？你是师从 King 吗？那你应该是帝王引擎啊！你师傅对你留了一手，看样子你们这引擎也进化了，马达装4肢上了。刚才我就是稍微拿出了半成的实力，如何？看到了吧？这就是战斗型灵宠，你竟然让我抓鱼，你是不是多少有点不识？不识什么？我爱抓鱼。你喜欢就行，可别说我欺负你。这怎么能说是欺负？小弟心甘情愿。那你刚才不识后面是什么？识人善用，我是想说识人善用，什么不识？大哥，您刚才应该是听错了。地窟提醒：300克地鼠肉加1，完整的地鼠皮毛加1。干饭人的贪婪触发，食物贪婪暴击7倍，贪婪暴击300克地鼠肉加7。啧，又这么小气，原肉300克也就算了，暴击倍数也这么低，还有一份毛皮，也不知道具体能做什么，用来铺在床上，应该会有不错的效果。又搞了几只地鼠，这一趟倒也不能说没什么收获，地鼠肉加42，完整的地鼠皮毛加5，这些肉做成精致烤肉，能换42枚元素水晶碎片，倒也还算不错。老大，我战斗力不俗吧？还不错。你说你是战斗类灵宠，还有资源类灵宠，有什么具体区别吗？资源类就是获取资源的，就像您让我抓鱼，那都是资源类灵宠该做的事儿。我黑豆乃是战斗类灵宠，更是其中翘楚，擅长战斗。资源类的灵宠跟我们战斗类灵宠是没法比的，真不是跟您吹嘘。身为战斗类灵宠的我，击败这些野兽宛如游戏一样。我就这么说吧，刚才给我热身都算不上，别说这里就5只，就算是500只。我也。全民降临洞窟求生第28集。上集说到，黑豆捅了地鼠窝。这是捅了地鼠窝了吗？绝了！黑豆捅了地鼠窝。黑豆冲刺！你让我自己冲啊！不是你亲口说的500只都不在话下，这些都不够你开胃菜的。上吧，你能行，你可以。勇敢的少年，快点去创造奇迹，激活你的帝王引擎。你到底上不上？你不上我上了，真的太逊了，不能再等了。这些地鼠好似至今还未曾动手，应该是在等待同胞。若是让他们汇聚成鼠巢，麻烦就大了。必须要趁着他们集结结束前解决。我不等你了，我先上了。这地鼠也太弱了，不到10分钟就打光了，足足得到了34油破。这些地鼠好似个憨批，有好几只就当着他们面打的，也不会躲。老大，你的战斗力已冲出天际了，干他们不就是个玩？你还有脸来？刚才跑哪去了？这玩意都不能算野兽，你还怕他们？你真是战斗系灵兽吗？你怕地鼠干什么？谁怕他们？我那不是在上战斗引擎。到最后引擎也没启动，你那引擎是没油了吗？得了，我看你也不像个战斗类的灵宠，从头砍到尾也没看到黑豆来帮忙。尽管说也用不着帮，地鼠实在是弱到难以置信。34油破就是34具地鼠尸体，解剖后稍微暴击一下就是上百份肉，再经过烹饪就是上百枚元素水晶碎片，这也太爽了吧！10分钟入账上百元素碎片，此地真是福地。要是能再来几批地鼠就好了。老大，底下有动静，这底下好像有个大家伙。老大，我觉得这地窟有点诡异。怎么说？这也不是地鼠营地，怎么能有如此多的地鼠？心机之蛙一直摸你肚子。说人话。真相只有一个，那就是这下面有着一个地鼠营地，或者是黑魔法师招来的。什么是黑魔法？黑暗魔法，凡人的魔法，是这个世界上最丑陋的魔法。它的存在就像是混在天鹅中的癞蛤蟆。黑魔法不应该是魔法吗？魔法还能诞生食物，应该不会吧？地鼠是存在的，应该是那魔法师用某种魔法从其他空间抓到这里的，可能他是想以此来建立各地鼠王国。咱们俩来这可能是惹怒了他，就想着发动他的地鼠大军杀了咱俩。可惜大哥您的实力那是杠杠的，他根本奈何不得咱们。
你估计他还会弄地鼠来讨伐咱们吗？会，老大。说到这，咱可能得走了。咱杀了他那么多的地鼠，他肯定要发疯了。咱还是赶快去下一个空间吧。干嘛要走？你是不是傻？这是多好的刷肉地点，你竟然想走？黑豆，这些是肉啊，是钱，是咱们在地库生存的资源，是金山，你竟然想走？你都说了，地鼠对大哥我根本没威胁。既然如此，咱们有什么走的理由吗？咱就守在这，哪也不去。今儿就把这一年的肉都刷出来，不把那家伙榨干，咱就不走了。34只地鼠，300颗地鼠肉，足足527份，这就代表着能够从江雅琴的手里换到527枚元素碎片。你觉得我会舍得离开这个地窟吗？全民降临洞窟求生第29集，活捉地鼠魔法师。黑豆，你是不是听到这地底下有动静？咱俩摸进去。说走就走。可恶的外邦人竟然杀了本王的地鼠勇士！我靠，牛逼！大哥别杀我，我什么都依你。地鼠是你弄来的吗？大哥，我没有恶意。管你有没有恶意，地鼠是不是你招来的？是我弄的。再给我继续照，你照一只，我杀一只。大哥，我已经照不出来了。刚刚那一批就几乎将我的魔力都耗尽了。给我照，否则小心我。干嘛呢？生产队的驴都不敢这么休息，上货呀！不行了，真照不出来。大哥，你饶了我吧。太是，算上刚刚的69只地鼠，还有在地穴内的27只，这得多少肉啊？哪怕就算是10倍暴击，也是近1000份，直接起飞。我是真的不行了，大哥放了我吧。我也不想杀你，若是些地鼠也就算了，你都诞生了灵智，杀你我也不忍心。可是你被抓了，得给自己赎身啊，我们总不能白抓你吧？这么富，金宝箱和银宝箱，另一个宝箱怎么这么奇怪？地窟提醒：恶魔宝箱由黑曜石打造而成的宝箱，有着恶魔的烙印，是坚守善良还是化身恶魔，在你一念之间。瞧瞧这描述，黑曜石打造的宝箱，一看就高级，打开恶魔宝箱。我操！地窟提醒：火、水、风、土元素碎片加10。元素碎片40枚，要不要这么富？见习法师的藏品就富到这种地步，如果以后能碰到魔法师，得富到什么地步？还有下面这俩是干嘛的？完美的巫师扫帚制作图，提供能源后使用可让使用者悬浮到空中飞行，用于日常使用，也可在战斗期间使用，属于魔法类用品。恶魔的低语，黑暗系魔法，有一定几率让被施法者成为自己的工具人，绝对忠诚于施法者，被施法者精神力越低，成功率越高。两个都是好东西啊，必须学习。元素亲和不足学习要求需求元素亲和200。阿磊，学习黑暗魔法还需要元素亲和，就需要200点元素亲和，不高。我可是有冰清泉水的，猛灌，使劲喝就完了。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你的赎金我很满意，你安全了。顺便问你个问题，银锭和金锭是怎么获得？还有元素水晶。金锭、银锭这些需要熔炉炼制而成，完整的元素水晶的直接获取途径我也不知晓。用碎片合成的话，我倒是知道怎么做。您可以去找一下拥有稀有级以上的生存营地的部族，他们能够合成元素水晶。10枚元素水晶碎片合成1枚完整的元素水晶，成功率一般。我知道了，你可以走了。我能走了。上苍啊，我愿用世间最美好的词汇赞美您，歌颂您。元素精灵会祝福您的，您的善良会得到元素精灵们的青睐，您未来一定能成为伟大的魔法师。你别诅咒我就得了，你可以走了。在这之前，你把这肉拿着，算你在路上的干粮。谢谢大哥，好香啊，尝一尝。太好吃了，还有吗？能不能再给我1块？是不是很美味？还想要就拿东西来换，基础资源、元素碎片，包括食物原材料，我这里都接受。我真没有了，要不大哥收留我吧？嘿，你个小耗子精，得寸进尺是吧？我操，这小耗子还挺能皮。要不要我给他抓回来？算了，让他跑吧，下回再碰到他，狠狠揍他一顿，正好让他好好发育发育，下回碰到再割他一波，哈哈哈。全民降临洞窟求生第30集，江雅琴发来友情致电。这地窟估计是没什么资源了，
绝对没资源了。我探索的空间您放心，遗漏任何资源我都不配坐姿战斗灵宠。你就装吧。大哥，我突然想到个事儿，要是咱把他留下来，他不就能一直给咱召唤地鼠？你一见一个，他不就成了咱的长期工具人了吗？哦，我怎么没有想到还能再抓回来吗？能，气味还在，我这就去给他抓回来。你们要做什么？不是都已经说放过我了？你们又要做什么？小耗子，跑的时候还敢朝着我竖手指头，你再接着皮，还真以为我们抓不到你是不是？你们要做什么？做人要言而有信。我很讲诚信啊，刚刚我确实放了你不是吗？谁让你倒霉，又被我们给抓住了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就是我的工具人。现在开始，你的工作就是给我提供地鼠，每日最少提供20只。我操！你是要我命啊！我就是个见习魔法师。10只，别再跟我讨价还价，少于10只我就刀了你。当然，我们这里也不会让你打白工。烤肉好吃吗？完成每日10只基础任务，可以提供给你3片300克的烤肉。你每多弄来2只，我就额外提供给你1片300克的烤肉，多劳多得。我干，我愿意。老大，从现在开始您就是我大哥，您这活我接了。好好干，要是干好了，你就是3弟，我是你二哥。黑豆，以后看到喊二哥。行了，黑豆，先带他去熟悉熟悉这里。刚刚把地鼠分解了一下，足足好几百份地鼠肉。江雅琴到底是多喜欢打语音啊？接受。你好早啊，我看你发的消息是4点多，你不睡觉吗？那请你看看现在几点了好不好？这都已经8点多了，你还没睡醒吗？我在家的时候都睡到中午呢。对了，你要铁锅图纸做什么？当然是要做菜，不然还能干什么？你还会做其他的，也跟烤肉那么好吃吗？那我去给你收收。对了，我这还有个烧烤架图纸，要不也给你吧？我留着好像有点浪费这图纸了。李库提醒您接受到来自江雅琴的馈赠，烧烤架图纸+1。办事效率这么高的，说给就给。你到现在应该还在用营地篝火做烤肉吧？有烧烤架烤肉效率能高一些。写过我帮你打听打听。白拿你图纸，这多不好意思。有什么大不了的，都是兄弟嘛。之前我对你可能有些误会，后来发现你人还蛮不错的。你要是真觉得不好意思，你可以给我1份烤肉，我也不介意啊。你想的挺美。小气鬼，还有没有别的事儿？要是没有我可就挂了，我还得去洗澡了。我昨天晚上打造了一个大浴缸，是魔法类日常用具，能够自动加热，可好用了。可惜不能视频，咱俩亲密度不够。如果能视频，我就可以给你开视频看看。我刚刚给你发送了1单位精致奶酪。奶酪吗？这也是你做的？你对我也太好了吧？你是在跟我分享吗？赠与不是能够增长亲密度吗？这样咱俩就能早些视频了。希望咱们俩的亲密度能够早日达到视频的标准。在你洗漱时，请务必与我视频，没别的意思，就是想看看浴缸。真亏你能用这么正经的语气说话，去嘎吧！呸！臭不要脸！全民降临洞窟求生第31集。看个浴缸至于吗？烧烤架图纸，烹饪日用类图纸，基础充能型魔法设施，词条前缀影响烧烤效率。学习完成。烧烤架制作所需火元素碎片1，石料5，铁块5。制作完成。精良的烧烤架。精良级还不错。这个烧烤架虽然不大，但它的烹饪效率确实高一些，提供能源时间分别为2小时和24小时，倒也合理。您收到来自江雅琴的赠与，晾晒架图纸+1。我操！铁锅没给你找到，晾晒架你应该能用得上，可以做一些肉干，更方便储存。感谢。对了，你那里有没有黑曜石？这是什么？听都没有听说过，我会帮你留意一下的。江雅琴，你到底是干嘛的呀？感觉你的资源也很多，你竟然还敢洗澡，那可是珍贵的水资源。你管我，我要洗澡了，拜拜。江雅琴绝对不简单。晾晒架图纸，日用图纸，高效风干，让食物拥有更久的保质期。你也可以用它晾晒一些衣服。基础充能型魔法图纸，词条前缀影响风干效率。又是魔法图纸，江雅琴出手确实阔绰。学习成功。晾晒架制作所需风元素水晶碎片1，木料4，铜块2。制作成功。优秀的晾晒架+1。放上了晾晒架和烧烤架，倒有了几分家的感觉，这都是辛勤劳作的结果呀。优破+1。怎么冒出来的优破？
老大，您真是太高了！您不是让我拿奶酪去馋他，我就故意蹲在他面前啃奶酪，那给他馋的，哈喇子哗啦哗啦的往下淌。之后他就开始一直憋出来个地鼠来。还有这种好事？我怎么说莫名其妙多了地鼠肉和油粕？恭喜你干饭人，由于你已触发100次初级贪婪暴击，你的干饭之魂贪婪暴击已得到进化，当前等级终极贪婪暴击。暴击升级还真能升级啊！初级贪婪暴击升级为终极贪婪暴击，暴击倍率应该是会增加的吧？解剖剩余地鼠。地库提醒：300克地鼠肉加1，完整的地鼠皮毛加1。丁，干饭人的贪婪触发，食物贪婪暴击50倍，贪婪暴击300克地鼠加50倍。初级暴击的峰值是30倍，终极贪婪暴击直接让倍数多了20倍。老大，我能不能跟您商量个事儿？能不能给我1块奶酪呀？可以给你奶酪，如果你能提供20只地鼠，我就奖励你半块奶酪。你别觉得少，我的奶酪可是零假牛奶酪，食用能够强身健体呢。如果你可以提供40只地鼠，就1块了呀。真把我当工具人啊！40只地鼠才给1块奶酪，真是往死了压榨！我堂堂地鼠法师，给你做工具人，做梦！好的，老大，我是真想给你，可惜你照的地鼠还不够啊。你瞧瞧这肉，刚刚烤好的，鲜嫩多汁，一口咬下去，滑嫩的肉在口腔中爆开，别说有多香了。但是看在你之前辛勤的工作上，我就勉为其难的给你3块烤肉吧。老大你太好了，谢谢老大，我会多召唤地鼠的。全民降临洞窟求生第32集。这不是之前针对我的那个人吗？现在怎么这么客气？你被通缉了。哈？你被通缉了呀！就在刚刚，那个撂刀发了追杀令，悬赏你的坐标，赏千金。赏千金？哈哈哈！江雅琴，你认真的？他真是这么发的吗？对呀，就是这么发的。追杀令，赏100金，他脑子多半有点不好使。我的天啊，他可能真是脑瓜子不正常，是不是精神院的患者呀？啥人啊？还赏千金，这不就是缺心眼吗？我也是这么觉得的。我当时听到的时候也笑得不行了，还要收编我没答应，哈哈哈。刚刚他是联系你了吗？等等，收编你？他收编你不行，那我收编你好不好？咋地？你也是他病友吗？江同学想吃烤肉不？想呀，你要给我吗？当然不可能，你做什么美梦呢？切！但是啊，咱现在买烤肉有优惠活动，你要不要了解一下？优惠活动？什么优惠？买100赠20，你买100份烤肉，我就免费赠予你20份烤肉，怎么样？优惠力度空前绝后吧？让我想一想。你就别想了，就算是按照咱们以前的900克赠100克，100份烤肉为3万克，顶多就赠你3000克。然而我现在是赠你6000克，就是多赠了1倍是吗？但是烤肉不都是500克一份吗？这不是技术升级了吗？考虑到售卖的便捷以及更好的回馈客户，我就将烤肉都弄成了300克。你竟然有那么多肉啊！这不重要，我的老 baby， 请你关注一下咱这回的优惠力度，只有你这种老顾客才能享受这种优惠力度，你难道不考虑一下吗？不光如此，咱们还有一个优惠，呼朋唤友优惠，购买100份烤肉，我就可以将你升级为尊贵的 VIP3 用户。VIP3？没错 ，VIP3 彰显您的尊贵身份。如果是其他人都不享受这种待遇，唯独你，看在咱们俩是老相好的面上，我特意为你单独开创的3V 等级，其他人顶多就2V。谁是你老相好？你别乱说话啊！口误，老相识，你是尊贵的3V，所以你每邀请一位顾客到我这里消费，对方单次购买超过10份烤肉，我就可以额外赠予你1份烤肉，并且那位顾客也可以额外赠予1份。我会顾客说是看在你的面子上，这样你就会很有面子。你拉来顾客一听，看在你面子上能多的1份烤肉，这就说明你很有地位啊，你的朋友就会崇拜你，是吗？请你把嘛去掉，请肯定的说，是。你想一想，比如你带哪个朋友去奢侈品店购物，那里的店员看到你就喊着江小姐来了，等你朋友结账时，他们对你朋友说，看在你的面子上，赠个小样，你想想你有没有面子？有，到奢侈品店，如果能有这种待遇，就是很有面子，朋友们都得羡慕他。哎，这就对喽，我的这烤肉店就等于奢侈品店啊！你想想，我的这烤肉不奢侈吗？难道不是高级货吗？我的烤肉都可以算得上是奢侈品中的奢侈品，顶尖奢侈品。是，你的烤肉确实好吃，算我在米其林餐厅都没吃到过这么好吃的烤肉，你的烤肉真是超棒的。那要不要买点烤肉回去呢？这是限制优惠政策，
如果购买，立刻升级你为尊贵的 VIP3，有掌柜我24小时为您提供全方面的服务。江女士，要不要感受一下我们尊贵的 VIP3等级呢？江女士，办卡这种事情你应该经常做吧？办卡就是身份的象征，办卡就能得到更好的服务啊，你说对不对？但是我的元素碎片还有别的用处呢。成了，他有。江雅琴手里有着超过100枚以上的元素碎片，就是他还在踌躇要不要购买，能说他不富吗？富到冒烟，100枚元素碎片都能得到，这能是一般人吗？元素碎片什么时候都能得到，限制活动可就仅此一次。以江女士的实力，想弄到元素碎片很简单，但如果错过这尊贵的 VIP， 不，3V 已经代表不了江女士的尊贵等级，5V 女王尊享。什么5V？没错，就是 VIP 中的至尊等级。此 VIP 享受本店最高礼遇，全球限量1枚。江女士，限量1枚，绝无仅有。你若得到，你就是整个世界上唯一拥有本店至尊 VIP 卡的顾客，彰显您尊贵身份和气质，您就是女王。江女士，别等了，全球就只有这1枚啊！要是再不抢，就来不及了。已经有人跟您抢购这份至尊 VIP 等级了，如果您不办，我就要接听另外一位顾客的热线电话了。我办，至尊 VIP 是我的，谁都别想跟我抢。恭喜您，江女士，不，江女王，从现在开始，您就是我们店铺唯一的至尊 VIP 用户，您就是世界唯一，您就是地窟唯一的女王大人。我是全球唯一至尊 VIP。好，还有人想跟我抢至尊 VIP？ 哼，做梦！交易结束，精致烤地鼠肉减100，土元素水晶碎片加27，水元素水晶碎片加28，风元素水晶碎片加30，火元素水晶碎片加15。